这个男主前世站在武道之巅，却在修炼时惨遭示弱亲兄弟的赵怀义偷袭，此前发动斗转星移成功转世，但早已过去万年之久。故事开头，这个男人太惨了，自己的未婚妻从头到尾都在玩弄他，本是风华少年，却迟迟没有觉醒武魂。在少年将死之际，终于明白这一切。秦家门外，两名女子正在争吵。沈星月，枉我秦风哥哥这么多年对你一片真心。住口！一个养女，什么时候轮到你说三道四？一旁和沈星月一起来的老婆呵斥一声，秦家主也急忙打圆场，赶忙让秦颖进屋照顾秦风。他们不知道的是，紧随其后的还有五帝元神。推开门后，床上躺着的便是秦家少爷秦风。端着中药的秦颖面对哥哥的态度也是从门口不割的霸道女，摇身一变成柔声的乖乖女，亲切的问候秦风：“病好些了吗？”这一幕全部都被五帝元神看在眼里，疼在心里。秦风醒后询问外面为何这么喧闹，秦颖把门口发生的一切告诉了秦风。秦风听后再也坚持不住柔弱的身体，还是倒在了秦颖怀中，看着模样显然已经坚持不了太久。就算那个坏女人骗了你，你还有眼纹啊。武帝暗自决定，今日见你身体，以你之名再次威震万界。至于那个夺你性命的女人，我会毁掉她的神魂，让她跪在你的面前毫无尊严的死去。刚刚进入少年身体，竟然继承了这个少年的记忆。原来这个一旁哭哭啼啼的少女是秦家的养女秦颖。看着这个死而复生的秦风，秦颖不禁热泪盈眶。秦风哥哥，你没死。突然外面又传来退婚的声音，听到这里秦颖安抚男主不要太生气，这个傻妹妹可不知道现在的秦风哥哥可是万年前名震各大星辰的武帝。秦风安抚一旁的妹妹，并且让妹妹拿纸和笔来。秦颖还在疑惑，哥哥刚醒来就要写字吗？当务之急不应该先解决外面的退婚？拿来纸和笔的妹妹不禁问道，哥哥要写什么？只见两个大字落在纸上，休书。这个阴险的女人整整吸了未婚夫六年神魂，她不知道的是，现在她想要退婚的未婚夫已经不是那个将要病死的秦风，而是万年前已经站在武道之巅的武帝秦风。眼看外面僵持不下的两家家主，秦颖缓缓走出房门，拿着秦风刚刚写好的休书来到门外，也不理会他们的争吵，大声朗读秦风写下的休书。你们给我听好，沈家星月蛇蝎心肠水性杨花，我秦风跟他情断于此。一旁的沈星月直接呆住，随后转念一想，已经偷偷吸了秦风六年神魂，他绝对不可能还活着，然后冷笑着回复秦颖：臭丫头，你想羞辱我直接说，不必借一个死人之口。话音刚落，一个熟悉的声音响起：谁说我死了的？四人齐齐转头看着秦风大步跃来，一旁的秦颖担心地问道：秦风哥哥，你怎么出来了？秦风出来后指着沈家和沈星月大声呵斥：你们就巴不得我死了吗？你沈家先对我不仁，那我就要休了沈星月，从此恩断义绝。一旁沈星月的弟弟听到这般羞辱的话，直接上前动手，只见秦风灵巧地躲过迎来的一拳，紧接着一掌直接将这人打出三丈之外。一旁的沈星月见状不由得惊叹一声，都这样了还能打架？沈家家主可不想错过秦风伤人的事情，直接逼问是不是想要开战。不过秦家家主也不是傻子，你沈家前脚还说秦风将死，现在又说出手伤人，这未免有点不符合常理了吧。秦风直接送客，望着活着好好的秦风，转念一想，现在还不是和秦家清算的时机，直接带着二人就要离去。就在沈星月转身之际，秦风递过休书，拿好不送。沈星月看着休书，气愤的一把抓住，还不忘回头嘲讽：给我记住，总有一天我会杀了你。走出门外的沈家家主露出了更阴险的笑容，嘴角嘟囔了两句，两日后的冰河谷，一个更大阴谋逐渐成型。巅峰武帝刚刚转世，第一件事居然是休妻。他的未婚妻颜值酷似美杜莎，但心肠却是潘金莲，被休以后还不忘撂下狠话：给我记住，总有一天我会杀了你。一旁的秦颖妹妹看着狼狈而走的沈家众人，不禁嘲讽道：秦风哥哥，你就该好好教训沈星月，当初他为了跟你在一起天天黏着你，人家都吃醋了。语罢，被秦颖扶着的秦风终于坚持不住，直接吐了口血晕死过去，这可吓坏了众人。一旁的秦颖赶忙扶住秦风，不得不说这个身体被沈星月这个女人折磨得不轻了。醒来后已经过去一晚，秦风盘腿而坐，暗自下定决心，现在必须重新打开修炼之门，再觉醒一次神魂。为了报仇，我绝不能停留片刻。若是让在前世，秦风倒是可以练出无上丹药帮自己重新修炼，但是凭借现在的残躯，也只能勉强炼制一些低阶的药液帮助自己。就在秦风考虑先从哪里下手时，门外传来清脆女孩的声音：秦风哥哥，你醒了吗？来得正好，去帮我买一些药材吧。听到买字的影突然俏脸微红，缓缓地低下了头，嘴上喃喃道自己身上也没钱。原来秦颖的身份低下，
平时只能得到很低的待遇，所以身上拿不出一个钢镚。看到这里的秦家大少爷阔绰的将手伸进内部，然而却是个从来没吃过钱的钱包，直接大眼瞪小眼比比谁穷。同样秦风失去了修炼资质，在这个实力为尊的大陆，就算是秦家少爷，他的资产也受到了限制。看着钱袋里滚落出来为数不多的铜板，真是比钱多比不了，比谁穷还能较量一下。秦风露出了礼貌而不失尴尬的微笑，将几枚铜板递给尹儿，叮嘱道：“这是我的全部资产，一定要好好利用啊。”尹儿接过铜板，屁颠屁颠地跑向药材店，也不知能够买来多少药材。前世站在星辰之上的武帝，现在全身上下只有4块钱，仅仅过去4个钟头，秦颖妹妹就将药材都买了。秦风哥哥，你看看怎么样？秦风望着妹妹买来的药材，只能尴尬地挠挠头，应该能凑合用吧。秦风熟练地拿起药材，一顿操作下来，看在了一旁的秦颖，真得没问题吧？面对妹妹的质疑，秦风自信满满。放心。话音还没落下，一声爆炸响起。意想不到的是，这小瓶子里装的东西比炸弹威力还大。烟雾中，秦颖寻找着秦风，等待烟雾散去，终于是看到秦风，只不过免费领了个爆炸头。秦颖见状赶忙上去搀扶，就在秦颖胸襟快要靠近时，瓶口出现一抹金色液体。见到这一幕，秦风瞪大双眼，紧接着秦风的大笑声扩散在整个秦家府中。一旁的妹妹还想问问哥哥是不是傻了，颖儿快看，我练成开麦液了。不待颖儿反应过来，秦风就拉着颖儿的玉手要出门试试效果。拉着颖儿来到一处湖泊，只用了一滴就让整个湖水沸腾，不愧是好东西，只需要用一滴。秦风也是干脆，直接脱下外套，径直向着湖面走去。一旁的颖儿看着沸腾的水，不由得担心起来。一瞬间，秦风已经走到湖水中心位置，面对湖水带来的温度，秦风咬牙坚持，这点苦和自己的仇恨相比根本不算什么。秦风缓缓闭上双眼，感受体内带来的变化，突然体内出现了一团火焰，那好像是我的永恒之火，难道说永恒之火和我一起重生了？此时的秦风已经潜入湖底，颖儿在湖边焦急地等待着。又过去半晌，秦风传来痛苦的叫声，但想想害死了自己的赵怀义，心中变强的信念更加强烈。如今我再次神火加身，定要让你永生难忘。湖边的颖儿看着哥哥又一次觉醒了武魂，顿时俏脸上两行清泪划过脸庞。秦风飞出湖水，感受到自己再次觉醒的武魂，并且只打通了一条经脉便是觉醒出了神火永恒之火。在武帝大陆，体内生有9条经脉，每打通一条就会提高觉醒神魂的概率，换言之，开通的经脉越少，觉醒出神魂之人便是天赋异禀之辈。秦风哥哥真是太好了，秦风哥哥真是太好了。望着怀中哭泣的颖儿，秦风抚摸着她的头安慰道：我能重新修炼全靠颖儿买来的药材，走，哥带你吃一顿好的。听到这里的颖儿两眼放光，街道上各式各样的小吃数不胜数，只见秦风大包小包在后面提，颖儿左手吃着甘蔗，右手拿着冰糖葫芦和烤玉米。秦风在后面无奈地说道：你到底要买多少零食？我都快搬不动了。秦风哥哥难得带我出来一次，你就让我吃个够。秦风也没有理会颖儿的话语，低头看向腰包，这次出来的主要目的还是要用开麦液去换一些钱，用来买一些资源加速修炼。颖儿见秦风低头不语，以为秦风生气了，随后说再买一份糖饼就回去了。话音刚刚落下，颖儿就被莫名的一掌差点推开，一道声音紧接着响起：给我滚开，秦府的臭丫头还敢挡我的路。一旁的秦风见状赶忙上去搀扶颖儿，看着怀中受伤的妹妹，秦风眼神逐渐冰冷，瞥向旁边惩恶之人，此人名叫薛栋，是薛家二少爷。不等秦风开口，薛栋再次恶语相向：哟，这是秦风啊，一个废物还有胆子离开秦家。二人在酒馆门口四目相对，酒馆楼上还有着穿着整洁的两人低头看向这里，红发男子转头告诉一旁的长发男子：心寒兄放心，我二弟虽然天资愚钝，但也觉醒了神魂，对付一个废物绰绰有余。听到这里的长发男子点点头，没有多说什么，但心想上次大意没有打死秦风，这次你可以去死了。楼下的薛栋亮出武魂大红牛子就要动手，但现在的秦风可不是当初的废物。只见秦风放下手上的包裹，转头拿着颖儿吃了一半的甘蔗，看着颖儿担心的样子还不忘安慰道：对付一条恶犬用它就足够了。秦风拿着甘蔗斗气外露，气势丝毫不输薛栋，欺负了主角的妹妹，那么下场只有一个。只见秦风爆发斗气凝聚体外，手里还拿着妹妹吃剩一半的甘蔗。酒馆上的两人露出惊骇的表情，他的五脉不是被封闭了吗？怎么还能凝聚神魂？不待二人话音落下，薛栋就使出一记野牛奔袭冲向秦风。秦风摆出架势对着颖儿说道：颖儿，你要记住，被恶犬骚扰一定要一棒子打死。说话间一个躲闪，躲过迎来的一拳，左手拿着甘蔗对着薛栋肚子来了一记。只见薛栋一声惨叫，倒飞出去数米。秦风缓缓走到薛栋面前，声音略微增加了一些，继续说道：
既能还自己一个清净，还能威慑其他的恶犬。听到这里，楼上的那名红毛男子直接跳下阁楼。好大的口气！面对下来的红毛男子喝声，秦风更是嘲讽道：弟弟被打了，哥哥准备出头，血云龙，你也准备被我打死吗？刚说到这里的秦风眼神突然一凝，轻柔地抓着影儿的手腕，带着影儿离去，也不理会后面血云龙的怒声。现在不是和他纠缠的时候，不然就要耽误今天的正事。拉着影儿来到一处街道，走到最高阁楼的门前停下，门口的牌匾赫然写着三个大字：千金阁。走进门，里面站着样貌不一的服务员，不愧是做大买卖的，一楼服务员都不少。突然，血云龙带着几名护卫闯了进来。秦风，你现在无路可跑了！伸出手掌就欲抓住秦风，不过千金阁门口的服务员直接出手阻拦，威胁道：千金阁的规矩，不允许外人动武，请你出去，这里不欢迎你。听到千金阁三个字的血云龙气势直接被吓退。在天水城，千金阁是最大的交易行，被服务员护在身后的秦风还不忘比了个手势，提醒血云龙别再纠缠我了，免得害了你薛家。看着得意洋洋的秦风，血云龙的怒意更甚，但也只能拍拍屁股走人。薛家在千金阁可没有说话的分量。突然，一名长相貌美的女子从楼上下来。到底什么事这么吵？到底什么事这么吵？一名貌美的女子从楼上缓步下楼，看到这名俊美的女子，颖儿目光呆滞。秦风不愧是见过大世面的人，丝毫没有乱了分寸。这不是秦家少爷秦风吗？传闻中秦风已废，现在却步伐矫健，呼吸有力，一定有什么机缘。心中念头划过，赶忙迎接秦风上楼详谈，留下颖儿在楼下等待。楼上雅间，侍女沏好茶后，秦风直接步入主题，拿出开麦叶放在桌上，看到开麦叶的蒋子月露出诧异的表情。这一瓶开麦叶就能打通一道经脉，秦少爷，你没耍我吧？看到蒋子月的表情，秦风信心满满地说道：当然不会，江掌柜若不信，可让人试一试。蒋子月拍拍手，叫来了隔壁老王。这个老王自幼跟随蒋子月多年，天生没有修炼天赋。若按照秦少爷的说法，喝下了开麦叶就能打通一条经脉，开启自己的修炼之路。若是毫无修炼根基，只需要一口就能开启修炼之路。秦风话音刚落，蒋子月拿起开麦叶让老王先喝上一口。老王拿起开麦叶一股脑全部灌进嘴中，片刻后老王露出痛苦的表情，紧接着一声咆哮，我感觉浑身充满了力量。看到这番表情的老王，蒋子月露出了惊讶的表情，心中喃喃道：这怎么可能，还没有听说过如此神奇的药液。秦风没有在意他们的表情，只是端起茶杯问道：蒋掌柜，现在你该信了吧？看到老王这般表情，蒋子月回复道：太神奇了，若非亲眼所见，决然不会相信。现在就试谈价格的时候，秦风直接张口一瓶一万两银子。蒋子月先给秦风亲自倒茶，随后说道：一万两倒是不贵，想让秦风直接提供三十瓶。江新月见秦风的开麦叶效果如此好，直接开口定下三十瓶。听到三十瓶的秦风愣了一下：有问题吗？秦风听闻大喜，随后说道：没什么问题，只要江掌柜给我提供原材料，一天之内我就能炼制三十瓶。江掌柜面露喜悦之色，赶忙安排一旁的老王给秦少爷准备笔墨纸砚，另外拿出九万两银票算作给秦少爷的定金。听到银票二字，秦风心内美若桃花，满脑子都是花花的银票。楼下的颖儿焦急地等待秦风，马上要按耐不住时听到了下楼的动静。只见秦风携手江新月一起下楼，嘴里还念叨让秦风明日参加千金阁的拍卖会。秦风满口答应，一定过来捧场。那小女子恭候秦府光临。转头拉着颖儿出了千金阁，到了门口还含蓄了几句。恰巧秦风修的未婚妻也在一旁，见到了这一幕，沈星月不由得攥起了拳头，直接上前问道：千金阁怎么会让一个废物进来？秦风转头也发现来到了沈星月，直接对着他说了一句气愤。沈星月听到这话，直接要上前动手。上次你当众辱我，今日我要跟你全部算清。话音还没落下，左手凝聚冰凤神魂就欲出手，这时江掌柜直接挡在秦风面前，开口道：沈小姐，你的五品冰凤神魂的确很强，可是千金阁有自己的规矩，难道沈小姐打算与千金阁为敌？听到千金阁三字，沈星月凝聚神魂的左手直接凝住，赶忙道歉，不是有意破坏千金阁规矩的。看到罢休的沈星月，江掌柜让家仆送秦风回去，免得再遇到麻烦，并且邀请沈星月到阁中畅谈。沈星月看在江掌柜的面子上，这次只能放过秦风。秦风心想，弃妇休要嚣张，他日你定会后悔。江掌柜拉着沈星月告诉他，今天刚来了一批好东西，他不知道就是秦风刚刚卖的开麦叶，不知小姐有没有兴趣。谁料沈星月张口就要以一万三千两的价格买下一瓶。江掌柜拉着秦风前妻沈星月就要卖给他好东西，他不知道他出价一万三千两的开麦叶，秦风仅仅用了二十文钱的药材就炼制出来了。
秦风听到沈星月买了拍卖业，心里打起来坏坏的念头。沈家人知道拍卖业的效果后，肯定会在明天的拍卖会倾尽全部家产来买，到时候让父亲配合我演一场戏，狠狠地坑沈家一笔钱。秦家府中，只听秦家家主一声惊讶声响彻整个秦府。原来秦颖将秦风又能修炼的事情告诉了秦家主，颖儿还开心地将今天秦风哥哥教训薛栋的事情告诉了他。家主问向秦风什么时候开始学习炼药，秦风也不能说自己上辈子是武帝吧，只能找个理由搪塞过去。听到秦风亲口承认，秦家主开心地大笑起来，真是天不绝我秦家呀，沈霍山你机关算尽，却想不到我还是一位炼药奇才。另一处的沈家府中，沈家长子开心地跑来向沈家家主汇报开卖业的效果，居然能让他年仅八岁的孙子打通五脉，这让沈家家主露出垂怜笑容。一旁的长子还附和道，父亲，听说明天的拍卖会上千金阁将出售今年的最后三瓶开卖液。听到这里，沈家主暗自决定，这东西一定不能错过，只要得到三十瓶足够沈家再造一位天才。次日清晨，还没有开始拍卖会，千金阁外已经是人山人海，沈家主也是早早来到千金阁，看到这么多人，沈家长子心虚问道，这么多人都是为了开卖液而来？他们只是陪衬而已，在天水城谁敢跟我们沈家竞争？话音刚落，只听门外一声，秦府道。听到秦府二字，沈家主脸色一沉。秦风见到沈家，直接开口嘲讽道，真是扫兴啊，我居然又遇到了沈老狗。沈家长子回对道，给你儿子秦风用开卖宴，他也要有那个命。秦家主也附和道，口出狂言，论财力我们秦家可不输于你们。那我们就拭目以待。咚的一声打断了他们的争吵，拍卖会也正式开始。感谢各位今天能够驾临千金阁拍卖会，感谢各位今天能够驾临千金阁拍卖会。注意看，这是一场密谋已久的拍卖会，我们植入主题，最后一件开卖业是秦风用20文钱的药材炼制出来的，但是一瓶就可以打通五脉，开启修炼之路，起拍价50万。竞拍开始。竞拍场上还有很多人质疑开卖业的效果，但是有很多人亲眼看见秦风打开了五脉，听到这里很多人的疑虑都打开了，纷纷开始竞拍，这东西可不是价格能够衡量的，价格也是一次又一次的抬高，35万、40万，直到40万第二次，沈家终于按捺不住，开始竞拍，第一次叫价就抬高一倍的价格，让很多人望而止。果然还是沈家财大气粗，那我秦家也不能小气了。秦风听完直接加价到100万，这一幕让沈家众人面露阴沉，沈家家主也很疑惑，为了一个废物秦家要下血本了，还真把自己当成昔日的天才了。被沈星月吸了五年神魂，就算能够重新修炼，但沈星月早已靠着秦风觉醒了五品神魂，没办法，拍卖场是价高者。在一次又一次的竞争中，沈家主被气得直接加到300万。秦风看着大汗淋漓的沈家主，嘴角一歪，再榨干你一次，只加1万，301万。1万两，秦家未免太小气了吧，那我出310万两。听到这里，秦风看向台下的江掌柜，眼神示意戏演的差不多了，可以收网了。江掌柜也明白秦风意思，310万一次，310万两次，310万3次。听到这里，秦风坏坏的看向一旁的沈家主，沈家主也是浑身冷汗直流，这个价格相当于沈家一半的家产。终于听到了落锤声，交易成功，江掌柜还祝贺了沈家，完全不知这是圈套，还高兴的嘲讽秦家，以后沈家又能出一位天才。秦家主也没多说什么，寒碜了一句转头就走。望着离去的秦家，沈星月还嘲讽了一句，一群丧家之犬罢了，沈家和秦家注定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秦家府中，今日计划一切顺利，都是按照秦风的意思进行的，也套路了沈家一半的家产。不过秦家主一问道，沈家用拍来的药液再培养一位天才怎么办呢？秦风示意父亲放心，沈家的钱都用来买药材，足够我恢复实力了。听到这里，秦家主心中的石头也落了下来。夜晚的秦家府中还在忙碌，颖儿气喘吁吁地搬着药材，原来千金阁将秦风买的药材寄了过来，秦家主还调了一些府中名贵药材。秦风看着颖儿搬来的药材，浅浅一笑，只要有了他们，我就能让沈家和我前妻对我刮目相看。颖儿看到哥哥坏坏的表情，疑问道，秦风哥哥不会再爆炸了吧？放心，这次我仔细研读过药书了。你看，秦风指了指手中的书籍，颖儿看到这本书写着入门篇，只能尴尬的回应，你开心就好。秦家大院，秦风还在炼制药材，看着锅里粘稠的液体，秦风暗自决定，拍卖液效果太慢，一定要炼制出更猛的药。秦风看着桌子上琳琅满目的药材，要用它们炼制黑玉锻体膏应该足够了。就在他伸手要拿桌上药材的时候，天上突然下起了雪。颖儿这时打着哈欠出来，疑问道，大夏天的怎么下雪了？不对，有高手来了。秦风抬头看到了天上两头冰雕，这是三阶妖兽冰翼龙鹰，看着这个方向应该是去沈家的。街上的路人也看到了天上大鹰，还以为是妖兽攻城了，吓得路人四散而逃。
天水城城主府，城主看着天上的兵翼龙鹰，一眼便认出是冰河谷的人。天空上，鸟背上的一人看着天水城的武者，还嘲笑道，在兵翼龙鹰的威势下如同鹌鹑。另一人提醒道，这次我们来的目的是去沈家接沈师妹，不要太过张狂了。沈家后院，只听沈家主公迎二位特使的声音。沈霍山携子星寒见过两位冰河谷特使，一位特使也客气了几句，都是一家人。另一位倒是直接询问沈师妹呢，这次来是带她前往冰河谷的。另一处的秦家，秦颖担心地看向秦风。糟了，没想到沈家居然和冰河谷的高手有联系，我们秦家危险了，我们快去告诉爷爷。秦风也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但现在告诉爷爷只会让秦家人心惶惶。一旁颖儿担心问道，那我们怎么办？秦风慢慢握住拳头，现在的当务之急是恢复实力，只有我的天赋闪耀，天南帝国和他们背靠的玄火正宗才会庇佑秦家。转头揽着颖儿告诉他，现在我要闭关，不要让任何人打扰我。颖儿看着秦风的背影，也坚信秦风哥哥能够解救秦家的危难。三日后的秦家，秦风刚刚走出房门，还在感受身体的变化，浑然不知道秦家出了大事。经过三天的闭关，秦风一口气连开两道五脉，踏入了开脉境三层。出门寻找颖儿，找了半晌也没有发现颖儿，秦风还在疑惑这小丫头跑哪里去了。一旁的仆人赶忙上前告诉秦风，秦府出事了，颖儿小姐让我在这等你，她被老爷叫去钱塘了。秦家钱塘，吵闹声响彻整个大堂。只见大长老和二长老站在秦家主面前质问秦家主，现在天水城的形势你不清楚吗？为了一个废物拿着秦家所有的家底去和沈家斗，你这是要毁了秦家呀。秦家主无奈问道，那你们是什么意思？只见二长老诡异一笑说道，我看不如把秦风交出去平息沈家怒火，再给沈家赔礼道歉，让出秦家一半的产业，这样我秦家才能安保无恙。听到这里的家主直接站起来怒拍桌子，愤怒地说道，你们这是出卖秦家。二长老也回对道，只有这样才能保护秦家，现在沈家绑上了冰河谷，再斗下去秦家难逃一死。沈家到底给了你们什么好处，让你们向我父亲逼宫？大长老和二长老相视一笑，缓缓地说道，识时务者为俊杰，沈家只是给了我们一条生路而已，希望你们不要执迷不悟。沈家主眼神一寒，就欲动手，这时一道声音响起，赫然便是秦风，一群贪生怕死之辈，不配做我秦家之人。二位长老转头看向来到的秦风，大长老直接让自己的儿子林华拿下秦风，押去给沈家赔罪。林华应了一声，转身看向秦风嘲讽道，当初的我只能作为你的踏脚石，但今日我要全部讨回来。话音还没落下，林华双手凝聚神魂，大猫咪冲向秦风。一旁秦家主惊呼道，开迈境七重，二品神魂赤炎虎。颖儿也急忙提醒秦风小心，秦风哥哥小心。再怎么说秦风上辈子好歹也是武帝，看着冲来的秦林华丝毫没有慌张，伸手从后背掏出一截短木棍迎上林华。看到只有开迈境三层的秦风，林华笑容更甚，一只手抓向秦风。只见秦风冷笑一声，左手格挡袭来的一掌，右手拿着木棍使出一记无极棍法，棍棍打脸，将林华挑飞数米，重重地砸落到地上。一旁的大长老赶忙上前，只见被打成猪头的儿子。二长老见状就欲动手，一旁秦家主怒喝一声，住手，你们闹够了没有？秦家主看到如此绝情的二位长老，愤愤地说道，既然你们害怕牵扯你们，现在大可离开秦家，彻底断了秦家的关系。看到如此说的秦家主，二位长老也没有反驳的话，只能转身离去。秦家主也瘫坐到椅子上，看到父亲这边，秦风告诉父亲，我已经想到如何对付沈家了，办法就是影。为何秦风让秦颖妹妹把衣服脱了呢？仔细看，秦颖居然是秦风对付沈家的办法。只见秦风背过头让颖儿把衣服脱了，还好不是亲兄妹。过了一刻钟后，秦风偏头问道，颖儿你换好衣服了吗？只听一道羞涩的声音响起，我好了。秦风转过头惊叹一声，这小丫头真是一块修炼的璞玉，另外这个身材也太好了。说到身材，颖儿看到秦风流着鼻血盯着她，害羞的一巴掌打了过去。被打后，秦风也理智了一点，赶忙让颖儿进水桶里教她修炼之法。还不等颖儿反应过来，一把将她推进水桶。水桶里的颖儿听到修炼二字，探出头，秦风哥哥不必为我费心了，还是加紧自己修炼吧。秦风也明白颖的意思，但现在秦家分裂，正是用人之际，需要你做我的助手。随后将断体膏加入水中，又将前世的乾坤开脉诀传给了颖儿。听到这里，颖儿也放下心来运转秦风给的功法。一般寻常的武者只知道体内有九道五脉，但秦风前世侥幸获得这部阴阳开脉诀，可以打通十二道五脉。但是成为武帝后的秦风猛然又发现了六道五脉，没办法，既然上辈子不能享受，这辈子能享受了心里还能接受。另一处的沈家，一道惊呼声响起，居然是冰河谷的两位特使。就在刚刚被秦家逐出家族的两位长老告诉他们秦风得到了一部玄阶棍法。听到这里，两位特使露出阴险的笑容，对于这部功法是势在必得，
沈家长子也附和道要为沈家做主啊。听到这里，两位特使也明白意思。沈星寒转头告诉秦虎、秦朗，让他们盯着秦风，一有消息立刻汇报。二人应了一声，退出大殿。秦家府中，距离颖儿断体已经过去一天。秦风看着桶中的颖儿，感叹道：“颖儿真是一根好苗子，这么快情况就稳定下来了。不过沈家太阴险了，让沈星月吸了我的修为，塑造了一位假凤凰，借此搭上了冰河谷，想彻底毁灭秦家。只不过他们算不到，以我的实力，绝对能将颖儿打造成一位真正的天才。到时候被颖儿吸引来的宗门势力，一定不在冰河谷之下。秦风靠实力能将妹妹修炼至顶尖天才。”夜晚，在颖儿修炼之际，一位老者夜闯千金阁，一招破开大门，腾空而进，立在大堂中。谁是管事的，给老夫出来。数息后，老者见无人应答，气势爆炸而开，一旁的家仆们被这股气息震得动弹不得。再不出来，我就大开杀戒了。休要伤我的家丁，小女子这就来了。老者声音刚刚落下，一道绝美的女子从楼上飞跃而下。江掌柜下来后，作揖问道，阁下找小女子有什么事？只见老者缓缓从袖袍中拿出一张药方递给江掌柜，打开药方后，江掌柜的眼神突然一凝。老者问道，认识吗？这不是秦少爷的药方吗？江掌柜抬头问道，不知您和秦少爷是什么关系？老者抚摸胡须缓缓说道，秦风是我前几日收下的关门弟子，所以我想请你帮我一个小忙。听到这里，江掌柜一愣，仔细思索了一下，随后说，这不符合规矩。话音还没落下，老者突然抱过而来，冲向江掌柜。江掌柜反应也很迅速，直接使出黄阶步法红莲步，只不过老者速度丝毫没有慢下来，仅仅数息便是抓住江掌柜玉腕，随后松开。江掌柜说道，你不必有所顾虑，你只需帮我做一件小事，你只需要告诉玄火正宗秦家出了一个好苗子。说完后，老者转身离去，并且将药方当作报酬送给了千金阁。看着老者离去的背影，江掌柜喃喃道，秦家出了好苗子，难道是秦风？出了千金阁的老者脱下外套，撕开脸上的伪装，露出一张年轻稚嫩的脸庞，赫然便是秦风。秦风看着手中的面具，喃喃道，看来只等好戏上场了。秦家门外，几个窥视的马车在秦家徘徊，半晌后，马车上露出一张熟悉的面孔，赫然便是以前的秦家长老。二位长老看着紧闭的大门，商量对策，既然你们不出来，我们进去认罪，骗秦风出来，然后杀了他。两人一拍即合，走到秦家门前，刚欲开门，一道闪电劈下，又免费里了一个爆炸头。只听秦家府中家仆四散而逃的声音，他们不知道的是，这是颖儿神魂觉醒的征兆。秦风将上辈子五帝绝学传给自己的妹妹，他不知道的是，自己的妹妹身世非常显赫。仔细看，秦家府中电闪雷鸣，家仆四散而逃，秦风还在房中修炼，很快达到了开脉境九重。对于一般人来说，下一个境界就是聚力境，但这对于秦风来说只是刚刚开始。秦风要用五帝开脉诀再次打通身上隐藏的九道五脉，但此时的秦风也听到了门外的呼喊声，缓步打开房门，却惊讶地发现颖儿修炼所在的屋子上布满了雷霆之力，这是武魂觉醒之兆。秦风赶忙跑去颖儿房间，打开房门左右探索，也没有发现人影。这时忽然飞来一群碎石，秦风连忙躲闪倒退而出，刚刚落地就发现父亲也赶来了。父亲赶忙询问什么情况，秦风高兴地告诉父亲，颖儿的神魂觉醒了。还不待二人开心之际，突然三道金光闪烁而出，直达天际，烟雾缓缓散去，只见颖儿不知何时已经穿好了衣服，不过天上的渡劫云还没有散去。这件事在天水城已经传开，很多人都认为秦家遭了沈家的报复。沈家府中，一人急忙进府汇报秦家情况，但两位特使却不傻，能引发天象变化的至少也是觉醒了六品以上的神魂。一旁的沈星寒却不相信，秦风已废，不可能再觉醒神魂。二人仔细想想也是，不可能有人能觉醒两次神魂，一定是遭到了天谴。想到这里，众人才放下心来。沈星寒却想趁火打劫，喊着两位特使就要去秦家一探究竟。此时万里海外的一处隐世仙境，仙境内几位女子感应到他们的小姐神魂觉醒了，赶忙去通知主人。快去通知主人。此时秦家依旧电闪雷鸣，颖儿被闪电带到半空，父亲见到神像不由得开心说道，天佑秦家呀，危难之时秦家又出一位天才。一旁的秦风却感觉事情不对，天空中颖儿的表情逐渐扭曲，浑身冷汗直流，终于坚持不住发出了痛苦的声音，不好，这是神魂失控了。秦风赶忙让父亲将众人疏散，看来现在只能用永恒之火才能让他的神魂稳定下来了。秦风大步上前一跃而上，手中凝聚神魂之火与天象对抗。男主五帝重生帮助妹妹觉醒神魂，谁知颖儿妹妹天赋惊人，竟引来天象，险些炸了整个家族。秦风看着天空上痛苦的颖儿，赶忙凝聚神魂永恒之火才能压制他的神品武魂，让其稳定下来。两者交融的瞬间，天空雷霆好似受到激怒一样绽放得更加耀眼，不过也只持续了片刻，天空上的雷云便缓缓散去，
秦风赶忙抱住空中的影儿。这时影儿缓缓睁开眼睛，看到影儿没事，秦风心中的大石也落了下来。父亲这时也上前询问影儿的情况。秦风告诉父亲，影儿只是还不会驾驭神魂，所以才会变成这样，放心，休息一会就好。影儿立下身形，转头看到被自己毁掉的秦家府邸。对不起，都怪影儿不好，将秦家彻底毁了，请父亲降罪于我吧。影儿说着说着便跪到地上面朝父亲。父亲见状赶忙上去搀扶，还安慰影儿道，傻丫头，房子毁了还能再造啊，只要你们没事，秦家就能再创造光辉。就在扶起影儿的瞬间，一股大笑声传来，响彻整个秦府。只见沈家的一群牛马正好赶来，张口就要灭掉秦家。秦风转头正好见到面露嘲讽之色的沈星寒以及冰河谷的两位特使。见到秦家这般，沈星寒心中更加确定，秦家真是遭了天谴了。秦风双手插腰质问道，我秦家如何，与你这一条狗有什么关系？听到这话的沈星寒怒意更甚，张口就要让秦风彻底消失。听到这里，秦家主站了出来，好大的口气，说话间便是亮出神魂，三品神魂火蟒。沈星寒不由打一个寒颤，这老头真干脆，直接就打。冰河谷的两位特使见到气势弱了一筹的沈星寒，也跟着前踏一步，安慰道，贤弟大可放心，你只管对付秦风。紧接着也亮出了神魂，狂暴的气息暴体而出。秦家主也不由一惊，这就是冰河谷的高手吗？这时秦风拍了拍父亲肩膀说道，父亲您不必费心了，这废物我一个人就足够了。打狗棍也缓缓从后背抽出，这个不怕死的男人居然带人来灭武帝秦风转世的秦家。只见秦风从后背抽出一截短棍，缓缓说道，打狗何须他人助我。被如此看不起的沈星寒直接暴怒，亮出三品神魂冰牙猫咪，左手凝聚猫咪拳冲向秦风，口中也不屑地说道，就算你打通了九道五脉，没有一个强大的神魂，终究也是一个废物。面对飞来的一拳，秦风双手立棍轻松挡下这气势汹汹的一拳，但是这拳的目的却在此拳恐怖的寒气之上。沈星寒看到此拳落在秦风手持的木棍之上，不由得嘲讽道，这拳瞬间便能将你冻成冰块。秦风看着滋滋作响的木棍，却露出了一抹笑容。只见一团深蓝色火焰从秦风体内爆体而出，没错，这就是秦风的神魂永恒之火。这次沈星寒愣了一下，直接退出战圈，没想到秦风居然还能觉醒神魂，眼中看着秦风身体绽放的蓝色火焰瞬间放大数倍。另一处的山峰上，一名强大的武者静静地看着这一幕，二位冰河谷强者也是第一次见到如此神奇的神魂，暗自下定决心，此子不可。沈星寒也没见过这场面，顿时冷汗直流。一旁的特使赶忙提醒呆住的沈星寒，沈贤弟不可大意，快爆发全力干掉他。沈星寒应了一声，看来不使出全力是奈何不了秦风了，双手凝聚一把冰刀，体内气息瞬间飙升到巨力近一层。看到此刀，秦家主惊呼道，不好，这是玄冰刀，冰寒无比。特使也露出微笑，开脉境和巨力境可是天壤之别。沈星寒凝结五季叠浪刀再次冲向秦风，口中大喊，秦风，我要你为自己的猖狂付出代价。只见空中一人砍一人躲，一旁的影儿也是提心吊胆，秦风哥哥千万小心啊。不过看似落到下乘的是秦风，但是秦风心里却想，沈星寒修为有限，让他多砍几刀。以为站到上分的沈星寒嘲讽道，现在跪下求饶，并且交出打狗棍法，还可以饶你一条命。听到这里，秦风仰头看着他说道，下一刀你输定了。不相信的沈星寒怒极反笑，你是来搞笑的吗？不过话音还没落下，他就呆住了。只见秦风双指轻松接下他的全力一刀，看到这一面，一旁的四人直接懵了，这个男人到底有多恐怖？仔细看，比他高一个境界的沈星寒全力挥出的一刀被他双指接住，轻轻用力便将极寒锻造的玄冰刀震成碎片。沈星寒被这一幕吓得冷汗直流不知所措，秦风也没有再给他机会，凝聚神魂一拳打了过去。只见沈星寒口吐鲜血，倒飞出去数米，幸好被冰河谷特使接住。秦家主和影儿妹妹见到这一幕终于露出了笑容，不过沈星寒却惨了，他的丹田被这一拳打废，这一生都将变成一个残废，无法再度修炼。二位特使对视一眼，相互传音道，这小子绝对不能留，必须斩草除根。瞬息间一名特使就出现在秦风面前，一拳打了过去，还好秦风反应迅速挡下了这一拳，但也倒退了数步。秦风看着前后包夹的二人，不由得嘲讽道，对付我一个无名小卒，二位特使打算以多欺少，外加偷袭吗？他没有理会秦风拖延时间的办法，亮出神魂抓向秦风。看到如此恐怖的一掌，除了秦家主还能拼死挡一挡，其他人根本挡不住。秦家主偏过头告诉你，带着秦风快走。这时秦风缓缓落地，告诉父亲，不必犯险，我一人做事一人当。秦风暗自心想，看来拖延时间的办法行不通，但是按理来说，玄火正宗到天水城只要一天的行程，按理说我前天让千金阁派人去，现在应该早就到了才是，没办法，只能赌一赌了。
只见秦风对着远处的丛林山峰大声呼喊道，朋友，既然你来了，不妨现身一见。看到还使出花样的秦风，二人决定一起上，不再给他机会。不过这时一把长剑如同陨石一般从天空落下，狠狠地镶嵌在地上，爆炸火焰散去，只见一人悬空站立在刀柄之上。来到的此人也没有想到居然被秦风发现，他可不知道秦风是猜的，两位特使吓得瘫坐在地上。因为这把剑名叫龙鳞剑，只有玄火正宗首席弟子的杨古云才有。此时的杨古云怒喝道，反了你们了，冰河谷居然跑到玄火正宗的地盘撒野，给你们三天时间滚出天水城，否则别怪我长剑无情。二人急忙解释道，我们接了沈师妹就走，绝不逗留。听到这里，杨古云还威胁了二人，秦风乃是我玄火正宗的好苗子，以后都不能为难他。听到好苗子三个字，不光两名特使呆住，颖儿和父亲也呆住了，他们可不知道秦风夜闯千金阁的事情。这时杨古云偏过头，冲着秦风微笑地说道，秦风，以你今日的资质和胆识，我可以引荐你拜入玄火正宗。但秦风却拒绝了，秦风拒绝顶尖宗门邀请，将妹妹秦颖推荐到玄火正宗，神魂亮出，无人可比，玄火正宗的首席弟子。见秦风是个好苗子，就欲引荐进玄火正宗。可是众人没想到的是，秦风居然拒绝了邀请。再怎么说秦风也是一代武帝，谁又能成为他的师父呢？杨古云倒是没想到，别人都是抢着拜入玄火正宗，而秦风却一点不在意。这时杨古云提醒道，以秦家的处境，若你不依靠玄火正宗，恐怕三日便被人灭了，你可要想好了。秦风依旧淡定自若，不过却偏头看向一旁的影儿，开口道，我们秦家会推荐一位更适合的人选。说着便是摊手指向影儿。啊，我？影儿不敢相信秦风说的这位人选居然是自己。杨古云惊讶地看向秦颖，质问秦风道，秦风，你可莫要戏耍于我，我看他行止可不像修行之人。秦风却抬头自信地说道，杨上使应是真元境高手，应该可以洞察神魂，请仔细看看我这妹妹的天赋如何。杨古云也不废话，应了一声便打开洞悉之眼查看，只见颖儿身上散发出强大气息，居然让真元境高手看不出品级，只有六品神魂以上才会显现出这般光辉。杨古云露出了微笑，这么好的天赋，就算没有秦风我也不亏了，把这位女孩引入宗门可是大功一件。一旁的颖儿担心地问向秦风，秦风哥哥，这到底是怎么回事？秦风揽着颖儿说道，颖儿觉醒了强大的神魂，这位大哥准备带颖儿去宗门修炼。听到此话的杨古云疯狂点头，颖儿看着狂喜的杨古云又转头对着秦风不舍地说道，可是我不想离开秦家，更不想离开秦风哥哥。秦风却告诉颖儿，你的天赋一禀，可不能自我荒废。一旁杨古云急忙趁道，对，只要你加入玄火正宗，就再也没有人能欺负秦家了。说到这里，颖儿眼中已经泛出泪花，低头思索，好难过，可是我也需要变强大，也要能够保护秦家，以后就能帮到秦风哥哥了。想到这里的颖儿眼中两行清泪划过脸庞，秦风哥哥，我答应你，秦风哥哥，我答应你。秦风妹妹颖儿天赋惊人，顶尖宗门的首席弟子如同舔狗一般祈求加入玄火正宗。在秦风同意后，颖儿也点点头答应了下来。看着怀中的颖儿，秦风安慰道，这是大好事，颖儿要开心才对。嗯。半个时辰前，沈家府邸，沈家主手端着茶欣赏饲养的金丝雀，忽然一名下人急忙跑来，将少爷被人打飞的事情告诉了他。沈家主听闻，手中的杯子怦然落地，赶忙前往查看儿子伤情。只见秦风的前妻沈星月也赶了过来，两人看着躺在担架上重伤哀嚎的沈星寒问道，怎么回事，怎么受了这么重的伤？不等下人说话，沈星月抓着下人的领子质问道，快说，是谁干的？我一定要去报仇。下人颤抖地回答道，是秦家的秦风，少爷被秦风一掌打碎了丹田。听到这里，沈星月眼神一寒，一巴掌对着下人打了过去，怒喝道，你们是怎么保护少爷的？一群废物。沈家主也被气到面部扭曲，直言要杀了秦风。就在他拔剑欲直接前去秦家时，后面的两位冰河谷特使急忙叫道，慢，沈家主，你先了解清楚情况。沈家主偏过头问道，到底怎么回事？这时的语气也没有了丝毫尊敬。一名特使说道，秦风用了一种诡异的火系神魂，虽然没有品级，但是十分诡异。沈家主却不相信，以两位特使的实力居然不能在开迈进的秦风手中救下他儿子。这时两位特使留下冷汗，因为突然杀出了一个玄火正宗大弟子杨古云，非要收纳秦风入门。听到杨古云三个字，沈家主以及沈星月怔了怔，沈家主更是两眼无神，失声道，秦家现在搭上玄火正宗，沈家在天水城如何立足啊？一旁的沈星月倒是阴险得很，拉着父亲就前往书房商量此事，留下两位特使照顾弟弟。书房中，沈星月对着父亲说道，父亲，玄火正宗来天水城也未尝不是一件好事。沈家主疑惑地问道，你的意思是？沈星月继续说道，
秦风那个废物一定掩藏了实力，靠着偷袭我弟才被玄火正宗看上，若是换成我一定比他更瞩目，只要让我成了玄火正宗的弟子，秦家和冰河谷都不值一提。也不知沈星月小小的四品神魂哪里来的自信，听到这里的秦家主怒拍桌子说道，为父这就带你去见城主，让城主将你介绍给玄火正宗的上师。沈星月还暗自决定要将秦风给的休妻之谱全部还给他，这才有了开头那一幕。此时的城主和沈星月也赶到了秦家门口，秦风将妹妹引荐给顶级宗门，玄火正宗的上师却发现秦风妹妹神魂绝对在六品以上，正偷着乐的时候，不知死活的沈星月带着城主赶来，想依靠自己四品神魂的实力迈入天火正宗。城主见到杨古云就开始奉承起来，看一直说个不停的城主，杨古云无奈道，真烦人，每次出行就被各级官员们烦扰。秦风倒是理智一些，他告诉杨古云，他能来这么快一定是沈家通风报信，偏过头偏向自己前妻，看看他还能耍出什么花招。见到沈星月不怀好意地瞪着自己，秦风开口道，弃妇，你还有脸来我家？我是来替我哥讨回公道的，哼，现在不是跟你斗嘴的时候。只见沈星月走到上使面前恭敬地说道，小女子沈星月见过上使。一旁的城主也跟着附和道，杨上使，沈小姐现在是我们天水城第一天骄，十分希望拜入玄火正宗。沈星月倒是低调了一些，回复道，这些都是虚名。随后便转过头看向秦风怒喝道，我哪里比得上偷袭我哥的秦风少爷呢？秦风只能轻视一笑。见秦风不回答，沈星月又开始发动对杨上使的攻势，仰慕上使已久，今日见到真人了，杨上使真是英俊潇洒的。杨上使看着这个女人话这么多，真烦人。一旁秦风好似想到了什么，对着沈星月说道，弃妇，你想拜入玄火宗的事情冰河谷特使知道吗？听到这里沈星月一愣，冰河谷可比不上玄火正宗，赶忙回复道，他们只是想邀请我入门，我还没答应，我一心只想拜入玄火正宗。杨上使看着紧张的沈星月讪讪地说道，我已经找到了一个合适的人选了。听到这里沈星月直接懵了，接着杨上使看着一旁的影儿心想，可以用他做影儿姑娘的磨刀石看看这个女孩神魂到底多强大，随后告诉沈星月，可以给你一个机会。听到机会二字，沈星月忍不住大笑出声，还不忘嘲讽一脸坏笑的秦风道，今天我就让你这个废物明白我与你之间的差距。说话间便亮出神魂冰凤凰，城主见到这一幕忍不住夸赞道，好，能够驾驭五品神魂改变天气，不愧是我天水城第一天骄。天上的沈星月摆开架势等待秦风，秦风速来受死。这时所有人都看向秦风如何应付，秦风讪讪地说道，你的对手不是我而是他。说话间众人目光聚集在影儿身上，他们可不知影儿神魂能引来天象，万中无一的天才，五弟秦风的妹妹也是绝世天才。就在刚刚，秦风前妻争夺顶级宗门入宗名额，他浑然不知，以他小小的五品神魂和影儿妹妹相比如同蝼蚁一般，还自大的烟嘴嘲讽道，凭他秦府的臭丫头沈星月，你害得秦风哥哥险些丧命，今日我要替他报仇。听到这里沈星月却笑了，完全没有将影儿当作对手，低头看向秦风嘲讽道，秦风你真是贪生怕死，竟然让最信任你的下人替你受死。显然沈星月还不知影的天赋，秦风只是回答，你这蠢妇怎能理解我和影的感情。提醒一下，影儿和秦风不是亲兄妹，影儿背后的家族实力强劲，只不过现在还没有人知道。秦风揽着影儿说道，影儿你记住我之前教你的功法。嗯，影儿应了一声，便开始吟诵秦风给的地品功法。只见影儿身上散发出紫色光辉，气息直接达到开脉境五层，天上雷霆好似受到召唤一样汇集到影儿身上。只见影儿身上已被紫色雷霆包裹，气息越来越强，占据了整个天水城上空。见到这一幕的沈星月露出不可置信的表情，不可能，怎么可能有这么大的气势？随后给自己壮胆大喊道，少装神弄鬼，我绝不会被一个小丫头骗了。直接凝聚凤凰武魂斧冲向影儿，瞬息间便是出现在影儿面前。只见影儿凝神后轻轻点出一指，雷霆便随着从天空瞬间劈下，直接迎上沈星月的凤凰。万万没想到的是，仅仅一个照面，五品武魂竟直接溃散，沈星月也是口吐鲜血倒飞而出，脸上也是浮现着不可置信的表情。就在沈星月身体砸向地面后，天空中的影儿身后缓缓浮现一柄雷枪，这是七炫霸雷枪。一旁的城主以及杨古云露出不可置信的表情，杨古云露出笑容心想，这秦家是祖上冒青烟了吗？这女孩将来的成就恐怕会冠绝整个天南地北，七品属于上位神魂，历来偶有七品神魂者无一不是天之骄子，沈家虽然有个难得的五品中位神魂，但同七品相比却是天差地别。一旁的秦风也感觉影儿的神魂不简单，冰中之王加上最暴烈的雷霆，现在的秦家不仅有着五弟转世的秦风加上影儿，
秦家这一世必创辉煌。隐儿觉醒神品武魂，一招击败秦风前妻。秦风哥哥，我也能修炼了。看着隐儿开心的表情，秦风微笑道：隐儿突然变得厉害，但是沈星月可开心不起来，勉强从地上爬起。你又让我受尽屈辱，秦风，我不会放过你的。撂下狠话后转身就走。这时天气晴朗，终于露出了久违的阳光。秦家主冲着杨上使笑，今晚大开顺便，感谢杨上使，感谢风儿，还要祝贺你。夜晚天水酒楼，秦家大摆宴席，盛请天水城各大家族，所有来的家族都在向秦风的父亲贺喜。他们家出了两个天才，都是人中龙凤。酒席进行一半后，秦家主突然发现秦风不见了，走到秦风房间，只发现秦风留下的赞美书，信上写着：父亲，隐儿，如今秦家安定下来，我也可以放心的离开了。其实主要还是天水城太小了，对于武帝的秦风而言，需要寻找更大的机会。只见秦风和千金阁结伴同行，前往更大的世界去历练。夜晚很快过去，只见千金阁的一群商队在山中小道行进，忽然一个貌美如花的女子从中间的商队探出头，没错，就是江掌柜。他们之间需要一些物品，江新月看向秦风问：秦公子放着玄武火正宗好好的机会不去，为何要和我一同离开天水城？秦风却笑着回答道：自由惯了，受不了宗门的管教。说到这里，江掌柜笑眯眯地问道：那也不用悄眯眯地出城吧？这个问题秦风只能找个理由搪塞过去，因为秦风的武帝开脉诀太过神秘，现在已经打通了十道五脉，再继续修炼下去，秦家恐怕会出现劫难。现在要继续修身修心，前世今生两世的修行之路必然是要历尽天险。不知车队行进了多久，领头的士兵突然叫停，定睛一看，前方居然出现了一个茶馆。虽然领头之人十分谨慎，但是现在正是午时，气温非常燥人，其他士兵看见这个茶馆不由得兴奋起来。可秦风却觉得事情不简单，在荒郊野岭居然有人开茶馆，一场阴谋缓慢靠近。秦风结伴将星月的千金阁一起离开天水城，正因为这次才抱得美人归。注意看，前方突然出现一个茶馆，这时秦风感觉事情不对，荒郊野岭居然有人在这里开设茶馆。果然在后方的丛林中，几名刺客隐匿在其中，车队随从们倒没什么警戒之心，直接进去要了碗茶。这时茶馆走出一名老者，见到犹豫的车队首领解释道：他们的茶馆主要是服务商队和走镖的，这才让众人放下心来。沈星月也进去找了个位置坐下，门口的秦风偏头却见到几株罕见的龙舌兰草，再想想周围暗藏的杀气，秦风暗自心想：我这刚溜达出来就掉进坑里啊，居然有人敢对千金阁出手，算了，还是进去提醒他们吧。茶馆内，只见几名随从大口地喝着茶水，看着众人喝下茶水，老者也露出阴险的笑容。首领端着茶告诉一旁的沈星月：小姐，已经验证过，这茶没有问题，可以放心饮用。秦风这时也走了进来，见到这般场景心想：完了，护卫们这就喝上了。沈星月见到来到的秦风，偏过头说道：秦公子，快坐下来一起喝一杯。秦风低头看向茶水，忽然发现这是舌尖茶。秦风心想，果然有问题。眼看沈星月端起茶杯就要饮用，秦风迅速冲过去抓住他的手腕，被秦风突然抓住的沈星月俏脸瞬间红润：秦公子怎么了？秦风语气低沉道：这茶不能喝。虽然话音不大，但周围所有随从都听到了，一旁的那名老者一惊，居然还能有人发现他的手法，这小子不简单啊。首领见到慌张的众人大声喝道：稍安勿躁，秦公子一定是太紧张了。随后带有一些嘲讽的语气继续说道：以我真元境的实力绝对不会痛，再说了，我们都喝了茶水，大家都没有事。秦风拿起茶杯告诉众人：你们还是不够谨慎，单是茶水的确没问题，但是这种茶配上茶馆边上的紫龙舌兰花粉的话，就会迅速化为剧毒。随后将茶杯顺手扔到地上，只见茶水沾到花粉后果然产生反应。见到这般场景，沈星月眼嘴惊呼道：黄统领刚还喝了半杯。秦风识破阴谋救下江星月，就在刚刚，黄统领刚还喝了半杯。面对江星月的惊呼，王统领留下冷汗，一旁下毒的老者却拍手叫好，随后说道：小小年纪就精通药性，不可貌相啊。说话间，几名刺客纷纷亮出武器。见到这般场景，秦风心里暗中想到：我前世一个炼丹大宗师，这些只是基本操作罢了，不过江掌柜这边形势不妙了，待会只有寻路突围了。这时的随从们毒性也纷纷发作，只有王统领还能暂时压制一下毒性。统领转头看向秦风，恳求道：请秦公子帮忙保护我们小姐离开。王七知道小姐心软，但此时千万不可犹豫。可是大家……秦风打断了江星月的话语，答应了王七的请求。随后老者便让刺客冲了过来，外面隐秘的刺客也纷纷站起身来，拉弓跃跃欲试。老者一声令下，万箭齐发，千金阁的随从们死伤惨重。江星月也拿出武器抵挡飞来的箭雨，不过数量太多，江星月也不幸中奖。面对眼前及时飞来的箭雨，
关键时刻，秦风及时出手，不等江心月反应过来，揽着他的纤腰向外冲去。王统领看着离去的二人，下达死命令，谁都不许放过去。一刻钟后，只见茶馆外刺客的尸体堆积如山，茶馆内也只剩王统领和两名实力较强的随从。这时王统领捂着伤口嘲讽道，鼠辈，踏过我们的尸体才能过去。老者听到后放声大笑，随后拿出一颗绿珠笑道，我在周围布满了这种毒性炸药，他们是逃不掉的。看着王统领惊讶的表情，老者一声令下，干掉他们。解决了随从们后，刺客们追向逃离的秦风和江心月二人。秦风拖着受伤的江心月逃了半刻钟，突然踩到了老者布下的陷阱，只见一颗绿色的珠子爆炸而开，这片区域瞬间被剧毒占据。看着周围弥漫的剧毒，秦风也没有理会江心月的惊叹，用手堵住他的嘴告诉他，不要呼吸，也不要运功抵抗，这是毒物，对手是个高明的制毒师，不过却难不倒我。只见秦风前踏一步，抱着江心月飞到空中，释放先天归西功法，正好克制这毒物。被抱着的江心月露出不可置信的表情，心想，他居然会失传已久的归西功，而且速度还这么快。秦风倒是不知江心月心里所想，仅仅数个呼吸，就带着江心月飞速逃离这片区域。茶馆外，一名实力强劲的中年人来到这里，看着倒在地上的千金阁随从，夸奖道，枯木做得不错。那名叫枯木的老者笑眯眯的道，现在只等我们把那位大小姐带回去了。不过突然跑来一名刺客告诉他们，猎物跑远了。听到这里，老者露出惊叹的表情，他们可不知道秦风再怎么说也是前世武帝，面对这种小伎俩还是轻轻松松。老者脑中浮现出秦风的脸庞，心想，难道情报有误，那个突然蹦出来的小崽子是位高手。躺在地上将死的王统领暗自放下心来，好在秦少爷是个厉害的人物。随后闭上眼睛等待死亡的降临。中年强者怒喝一声，枯木，你竟然让一个小崽子耍了，放跑千金阁阁主之女不是你能承担的责任。听到这里，老者露出冷汗，话语显然有些害怕，不用担心，他们逃不远，那个目标女孩中了我的毒箭，除了我谁都解不了。他可不知道这种毒对于武帝转世的秦风还是轻轻松松。随后告诉刺客们，让他们前去抓江心月。这名猥琐的刺客闻了闻江心月拿过的杯子，露出阴险笑容说道，我记住他的气味。显然看到这猥琐的一幕，两名领头之人也很无语。另一边，秦风江心月二人已经逃离包围圈。秦风低头问向躺在怀中的蒋心月，江掌柜感觉还好吗？我没事，只是可怜王统领他们。话还没说完，只见江心月突然咳出鲜血，低头看着又躺进自己怀中虚弱的美女，猛然发现原来剑上也淬了剧毒。秦风赶忙抱着江心月逃向另一个地方，本来想带着她进入天断山脉，依靠妖兽牵制住敌人，现在看来只能找个地方先解毒了。秦风一跃而下，在山脉中寻找适合的地方。不知行进多久，秦风带着江心月来到一处隐秘的山洞中，将江心月放下后，秦风看着愈加虚弱的江心月，轻声说道，情况紧急，恕我失礼了。秦风发现江心月中了剧毒，看着江心月痛苦的表情，秦风解开江心月的外套，轻轻说道，情况紧急，恕我失礼了。看着伤口，秦风暗自心想，这皮肤可真不错，不过这毒深入五脏，有些麻烦了。江心月似乎也知道自己的情况，红着脸喃喃道，公子别白费力气了，这毒千金阁都没有记载，就算公子知识渊博但也不了解的。听到这话，秦风可不认同，随后一脸不屑地说道，了不了解你说了不算。说话间，秦风缓慢从口袋掏出一根针，一旁江心月却担心地说道，你还是快走吧，这毒不是你能解决的。秦风依旧无动于衷，随后从口袋里选择一根最大最粗的针拿了出来。看到这根这么大的针，江心月明显有些害怕。秦风，你要干什么？秦风缓慢靠近江心月，嘴里还说着，放心，轻轻扎几下就好了，乖，别怕。江心月见状也是缓慢后退。你不要乱来。秦风丝毫没有理会江心月的话语，左手抓住她的玉腕，右手拿着银针，诡异地说道，忍着点，不会太疼的。山洞外，那名猥琐的刺客正在缓慢靠近，突然他在山上停住，随后诡异地转头，居然仅凭借气味发现了他们所在的人。山洞内，只听一声女子的惨叫声，响彻整个山洞。就在江心月以为秦风要趁人之危的时候，秦风突然靠近，吸住了他伤口所在的点。此时江心月脸上浮现红晕，感觉到身体的吸扯的异样，尴尬地说道，你就是靠嘴解毒的吗？秦风应了一声，听到这里，江心月不由得担心道，这么笨的办法有用才怪，何况你也会中毒的。秦风吸了一大口淤血吐了出来，告诉江心月，放心，这点毒还伤不到我。心里暗想，这次出门太急了，谁知道一出来就要用到解毒药物呢？幸好永恒之火可是万毒克星。你还是快走吧，他们的目标是我。江心月中毒，秦风带其来到隐秘山洞疗伤。
见到江星月对自己的医术不信任，秦风安慰让其放心，我会救你的。随后猛然站起身子，嘴中大声道，看我秦氏针法包治百病。说着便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扎向江星月。秦风也没有理会江星月的惨叫声，缓缓将内力用银针传送进江星月体内。感受到体内变化的江星月也停止了叫声，缓慢感受体内带来一股股炽热的真气，心中暗自喃喃道，从未感受到如此霸道的手法，可是身体还很舒服，秦风绝对不是开麦镜，他到底还有多少秘密。感受这股变化的江星月缓缓睡去。过了片刻，秦风轻轻推了一下江星月肩膀将其唤醒。江星月刚睁开眼睛就和秦风双目对视，江星月首先打破了平静，我这样就算治好了吗？秦风气喘吁吁地说道，现在只是暂时压制住了你体内毒素，让你恢复了行动力。秦风现在没有武帝的实力，现在也只能扎几针而已。随后告诉江星月，你现在也没事了，接下来我就……话还没有说完，江星月看着气喘吁吁的秦风，以为秦风要对其图谋不轨，羞涩的捂着胸膛说道，你又要干什么？不会是……秦风不知江星月所想，以为他想的也是修炼，谁知刚说完没错，江星月的大叫声响起，不要过来，不要啊！秦风直接被突如其来的大叫声震得摔落到地上，随后赶忙说道，我说的是修炼，你这是什么反应？听到修炼二字，江星月呆了一下，小眼一眯，反应过来后赶忙说，是修炼啊，我说的也是修炼。秦风轻咳两声缓解尴尬，暗自心想，现在被人追杀，要抓紧时间让自己强大起来。一旁江星月捂着害羞的脸羞涩的喃喃道，好尴尬呀，怎么办？都怪他刚才那样子多吓人。就在秦风和江星月还在洞穴内你侬我侬的时候，外面追杀来的刺客已经悄然靠近。洞穴内，江星月无聊捏着草，时不时望向修炼的秦风，不解地说道，都这个时候了他还有心思修炼？只见秦风手中的蓝色气旋缓慢绽放，一旁的江星月看得目瞪口呆，就这么点时间他还真能修出成果？就在江星月话音刚刚落下，盘坐中的秦风缓慢起身，感受着身体带来的变化，他也没有想到这么快就突破了开麦境十二层，看来上一世自创的武帝绝学确实厉害，这一世的修炼速度更快，基础也特别扎实。突然洞穴内发出轻微的脚步声，秦风也察觉到了异样，直接抱着一脸呆萌的江星月告诉他有刺客追来了。不等江星月反应过来，赶忙抱着他来到洞穴内的石头后躲了起来。随后四名刺客也赶到刚才二人修炼的地方，看着进来的四名刺客，江星月咽嘴惊呼道，好像全部都是巨力境武者。秦风也感觉到四人的实力，而且为首的一人更是巨力境巅峰，领头之人对着洞穴内大声喝道，小老鼠们不用藏了，我已经闻到你们身上的臭味。雨罢后见到没有丝毫动静，直接命令众人前去石头后抓秦风二人。见到这一幕的江星月愤怒猛然增加，可恶的贼子，只能跟他们拼了，临死若能干掉一个。秦风打断了他的话告诉他，不要说傻话，你别乱动，一切听我指挥，我来收拾他们。说完后秦风一跃而下，掏出给江星月治疗的银针，嘴中喃喃道，正好验收一下刚突破的效果。说着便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冲向几名靠前的小喽啰。沈星月看着秦风使用的步伐不由得惊呼起来，这是玄机上品武技迷踪敌影波。只见秦风迅速解决了最后一名小喽啰，只剩下最后一个领头之人，看着秦风居然能越阶杀敌，江星月不可置信地说道，我没做梦吧，开麦境可以跨阶杀巨力境，好可怕。秦风展现实力让江星月惊呼，好强的男人啊。眼看快要冲过来的刺客，江星月紧张的喃喃道，秦公子。秦风转头瞥向江星月说道，你会听我的，让你跑就赶紧跑，去洞口等我。话音刚落，那名刺客一拳打了过来，只见秦风单手迎上挡下这一拳，但身体却倒退数米，不等秦风喘息的机会又是一拳打过来，果然境界还是相差太多了。心中想法刚刚落下，这拳正中秦风手臂，强大的推力将秦风直接打飞出去，秦风反应迅速，及时调整身体安稳地落到墙壁上，紧接着借助墙壁的推力眨眼睛就出现在刺客身前。刺客见状赶忙用手臂抵挡，但秦风身法诡异，瞬间躲过了刺客手臂，这拳也是结实地落到他的脸上。只见刺客大喝一声将秦风再次甩飞，秦风也是故技重施，手中双手合十，利用惯性再次冲向刺客，口中大喊，趁现在快走。随后手肘结实地打到刺客腹部，一声巨响，刺客应声镶嵌到墙壁上。江星月趁此机会急速离去，转头瞥向秦公子，心中暗想，又是一门高级武技，秦公子的反应和应变都好强大。刺客起身看到欲走的江星月，刚伸手抓向他，秦风就挡住了他的攻势。看到一直阻拦的秦风，刺客也没有去追，既然秦风想英雄救美，那就自己留下吧。说完后角度地面亮出神魂冲向秦风，三品神魂大狗熊，有了神魂加持气势更甚，
口中大喊道：“看我用绝对的立场压制，弄死你！”听到压制二字，秦风露出不屑：“压制我？你可别说大话！”刚想亮出永恒之火，刺客就冲了过来。还好秦风反应迅速，躲过了这来势汹涌的一拳。紧接着开始了二人的对轰。大狗熊被激怒后，对着秦风扔下一块巨石。秦风灵巧躲过后，利用地面的冲力再次冲向刺客，一记铁山靠打了过来。刺客明显有些警惕，不过这拳的目的是打在他头上的巨石，秦风是要制造塌方，将刺客压在洞穴内。不过秦风知道这头狗熊防御太高，应该死不了，能拖住一会也行。被困后的刺客探出头目喝道：“等我出去定要弄死你。”秦风转头瞥向刺客，严肃地说道：“不，下次再见，你只会变成一头死熊。”不再理会刺客的叫骂声，秦风转身离开了洞穴。江新月也在门口焦急地等待。总算出来了，总算出来了。江新月看到出来的秦风，赶忙上去询问情况。秦公子，你没事吧？敌人呢？秦风温和地看向江新月说道：“没事，暂时解决了。”随后拉着江新月离开了山洞。江新月被秦风拉着也没有反抗，看到秦风手里还拿着一把剑，询问道：“秦公子，你手上怎么多出一把剑？”秦风似乎感觉到了危机，缓步向外走去说道：“一会有点用。”果然，刚出了洞口，一柄大刀便向二人砍来。秦风似乎已经感觉到洞外的刺客，灵巧地躲过挥来的一刀，随后开始了激战。过了一会，只见江新月呆呆地看着这一幕：“好厉害，他杀这些杀手简直就是在砍瓜切菜。”看着满地的尸体，江新月对着秦风说道：“他们到底是什么人，怎么无孔不入？”秦风也不知道是什么人敢追杀千金阁，只能先带着江新月离开。就这样，江新月跟着秦风继续行进，而且江新月体内的毒只是暂时压制，需要找到一种药材，但这药材十分难寻，只能看运气。突然前方的丛林中传出声响，秦风直接摆开战斗架势。江新月躲在秦风背后疑惑地说道：“怎么回事？难道还有其他埋伏？”说话间，一只小猴子从树丛中跳出，江新月见到这只猴子惊呼道：“那是宝猴。”宝猴无宝不落，对天地灵气异常敏感，善于寻觅珍奇灵药。秦风缓缓说道：“运气不错嘛，这猴子的巢穴肯定有给你解毒的解药。”话音还没落下，猴子似乎感觉到两人对他图谋不轨，转头就向森林内逃去。眼看要跑的宝猴，秦风把江新月拉进怀中，右手托着他的后背。紧急时刻，秦风也没有多想，快抱紧我。江新月呆呆地应了一声，秦风抱起江新月就开始急速飞奔，速度丝毫不落下风。宝猴是迅疾妖兽，就连真元境高手都追不上，这小子抱着我居然一点都没有被甩开。秦风抱着江新月追宝猴，速度居然丝毫不比宝猴慢。要知道宝猴速度堪比真元境。被抱着的江新月羞涩地看着秦风，暗自心想，这到底是什么速度？眨眼间，两人已经跟随宝猴来到妖兽聚集的深处。江新月看到这么多妖兽，不禁害怕起来。妖兽兽性狂野，发起疯来比人类武者更可怕，咱们想办法绕过去吧。秦风轻笑一声回复道：“不用那么麻烦，直接穿过去。”紧接着抱着江新月一跃而起。江新月低头看着下面虎视眈眈的妖兽，揽着秦风的手缓缓收紧，嘴中惊呼道：“禽兽，不要乱来！”秦风不理会江新月的惊呼，伸手矫健地穿梭在妖兽群中。妖兽的反应速度明显跟不上秦风的步伐。江新月看着被秦风甩在身后的妖兽，不由得感叹：“不愧是玄阶上品身法。”眼看被激怒的妖兽群，秦风怒喝一声：“抓紧我，要加速了！”“你还能更快！”秦风猛然加速，眨眼间身后的妖兽已经被甩开，不见踪影。被秦风抱着的江新月抬头发现一抹金光，在那里。秦风看着江新月所指的地方，金光闪闪。这就是宝猴的巢穴。两人急速来到猴子窝所在的断崖下，江新月不由得长舒口气，终于找到了。就在二人抬头盯着猴窝的时候，浑然没有发现身后一头老山羊穷追不舍。眼看老山羊就要顶过来，秦风感觉到后面的凉意，不好，猛然抱起江新月跳起身子，正愁如何上去，这老山羊就来帮忙，将老山羊当作垫脚石一跃而上。秦风和江新月二人借助惯性飞到山顶，只见一个被芭蕉扇盖住的小窝映入眼帘。二人落地后四处张望，宝猴呢？秦风也没有发现，应该又去寻找灵药了吧。江新月见状直接跪到地上，仔细地掏着猴子窝翻找灵药。秦风江新月两人掏猴子窝寻找灵药，只见江新月直接跪到地上认真寻找起来。灵药一定在他的窝里，我来找找。只见一件又一件的物品从猴子窝被扔出，江新月嘴中还喃喃道：“怎么没有啊？”一刻钟后，看着满地狼藉的地方，秦风也很诧异。江新月摊摊手对着秦风无奈说道：“看来他把灵药带走了，真是白忙了一趟，还以为能找到灵药呢。”江新月见秦风没有理会他的话语，转头看向秦风，只见秦风半蹲到地上，在一处的猴子窝找寻一些东西，
江新月见状，走到秦风跟前问道：“秦风，你还在找什么？”只见江新月话语刚刚落下，秦风指了指猴子窝里的几坛酒说道：“终于找到了。”江新月看着秦风手中端着的酒心里喃喃道：“这可是我们千金阁高价拍卖的上等良药，传说中的猴酿。他怎么知道猴酿的事情？这个男人到底藏了多少秘密？”只见秦风递给江新月一坛说道：“拿两坛就够了，咱们先离开这里。”江新月开心地望着手中的酒，心想：“这酒能解百毒，还能提升功力，只要喝了它，我的毒就能解了。”在秦风转身之际，江新月就将酒坛打开，一股酒香蔓延而出。不愧是好东西，刚打开就能十里飘香。但这酒香很快就传到附近的妖兽鼻中，妖兽纷纷站起身来。山顶上的秦风转头发现江新月已经打开酒坛，秦风一惊，意料到不好，还没有反应过来，一声声怒吼传来，山峰被妖兽怒吼震得摇摇欲坠。秦风看向山下，只见成群结队的妖兽正在山脚下往上攀爬。江新月更是震惊，意料到自己闯祸了。秦风倒没有怪罪他，只是看向山下的妖兽说道：“本想放过你们，结果你们自己送上门来，那就怪不得我们。”一旁的江新月害怕的掩嘴说道：“这下怎么办啊？被妖兽堵在这里了。”秦风和江新月一起寻到猴儿酒解毒，谁料江新月刚打开猴儿酒，引来一群妖兽，秦风也没有怪罪他。就在江新月不知所措的时候，秦风拿起一坛酒猛灌进肚，一旁的江新月直接看呆。喝了酒后的秦风左手端酒，右手凝聚永恒之火，就要炼化山下的妖兽。火焰丢下，只见山下妖兽被焚烧的没有一点抵抗力。江新月见到这一幕惊呼道：“你疯了吗？这么多妖兽，连炼药宗师都没有绝对把握，何况你连一个像样的药炉都没有。”听到药炉二字，秦风缓缓说道：“那是下等炼药师的工具，真正的炼药师以天地为炉。”说着便加大了掌控的火势。江新月看着山谷中冲天起的火势，慢慢放下了心中的担心。片刻后，一头又一头妖兽在火中被淬炼。见到这一幕，江新月心想：“好恐怖的火系神魂，到底是什么品级有如此威力？”紧接着接下来的操作让江新月惊呆下来。只见秦风掌控火势将天上的飞禽也给炼化。过了一刻钟，秦风感觉时间差不多了，缓缓从衣袖中拿出一个玉瓶，随后大喝一声：“嗨！”只见火焰好似受到号令一样，将炼化好的百兽缓缓带进瓶中。看到装满的玉瓶，秦风心满意足。一旁江新月坐不住了，虽然是千金阁的千金小姐，但也没有见过这场面，他居然炼化出了灵髓。随后走到秦风面前，贪婪地看着秦风手中的灵药，这是连真元境武者都奉若珍宝的极品灵药。但接下来秦风却说要用它来破境。听到这里，江新月感觉在浪费天才地宝。破境？为了突破区区巨力境，你要浪费这么珍贵的灵药？秦风没有理会江新月的话语，直接全部灌进肚中。喝完后的秦风感觉突破就差一线，赶忙嘱咐一旁的江新月：“在我破境期间替我守护片刻。”江新月应了一声，秦风就陷入了闭关。一处山洞，那名巨力境巅峰刺客从山洞中挣扎出来，站起身来就开始咒骂秦风，随后又开始猥琐的搜寻模式。秦风突破境界，江新月在一旁守护。不知过了多久，江新月喃喃道：“喝了猴儿酿，终于破解了我身上的剧毒。”随后转头目光温柔地看向正在突破的秦风说道：“可是现在也不知秦风能否顺利突破，这么短的时间他真能突破吗？还要担心突然追来的敌人。”说话间，秦风一声痛苦的叫声传来，随后体内爆发出一股光柱冲天而起。江新月赶忙上前观察秦风的情况，看着为了保护他而陷入破境风险的秦风，江新月心里暗自决定，破境的过程一旦中断就可能走火入魔，你一定要成功啊，在这期间就让我来保护你。闻着气味追来的刺客发现断崖上秦风散发出的金光，山顶上的江新月低头也发现了追来的刺客。看着刺客散发出的杀气，江新月惊呼道：“不好，他又追上来了。”随后转头看向突破中的秦风，心想绝不能让他去打扰秦风，只能先引开他了。随后施展黄阶武技红莲步，猛然对着另外一处山峰掠去，还故意激怒刺客大喊：“大笨熊，我在这！”看到送上门来的江新月，刺客露出笑容，紧接着对着江新月掠去，眨眼睛便出现在江新月面前。江新月惊呼道：“好快！”不等他反应过来，刺客一拳打了过来，直接将江新月打飞数米。刺客见江新月趴在地上没有反抗能力，不由得怪笑起来：“江小姐，我先废你的大白腿，再去捏死你的那个小白脸，把他的骨头一寸寸捏碎，然后再带着你去覆灭。”听到刺客的恐吓，江新月不由得害怕起来，看到马上挥舞过来的手臂，江新月害怕的蜷缩在地上，口中大喊秦风的名字。听到这里，刺客笑容更甚，眼看马上砸到身上的双拳，江新月流出悔恨的泪水：“对不起，秦风，是我连累了你。”千钧一发之际，一股蓝光以光速飞来：“对不起，秦风，是我连累了你。”江新月为秦风引开刺客，
眼看刺客这拳迎面而来，江星月缓缓闭上眼睛，忽然一股蓝光闪现而出，与巨拳碰撞。江星月缓缓抬头，只见秦风单手接下刺客，来势凶猛双拳。秦风轻蔑地看向刺客，缓缓说道：我说过，再遇上我，你必败。江星月见到秦风后大喜，开心地说道：你突破了。刺客感受到秦风巨力境的气息，不敢相信这么短时间秦风能突破一个境界，也没有放下手中的攻势，再次冲向秦风。只见秦风依旧单手轻松接下，嘴中缓慢说道：你却偏偏自寻死路。话音刚落，只见秦风手掌合十，一拳打穿刺客胸膛，刺客被这一拳直接镶嵌到墙壁上。在远处的千金阁阁中，一名下人赶忙闯进阁中惊呼道：出事了。只见阁中一男子手端玉杯，缓缓说道：何事惊慌？下人赶忙说：江小姐跟随的商队被人伏击了。听到这里，阁中的中年男子直接将手中玉杯捏碎，一脸阴沉地说道：小姐现在怎么样？谁敢动我千金阁？下人将事情一五一十地告诉这名掌柜。中年男子听完直接下令，带着十名真元境护卫出发寻找小姐，随后一脸阴沉地怒骂道：若小姐有碍，翻遍天南帝国也要把凶手找出来扒皮。另一处的战斗还没有结束，只见大狗熊皮是真的后还能站起来。大狗熊忍着腹部带来的刺痛阴沉地说道：偷袭的技巧不错，可惜力道差了点。秦风却说：不要得意，我也只是轻轻推了你一下而已。江星月在秦风身后呆呆地看着二人口舌之战，只见刺客猛然大喝一声，双手再次凝聚狗熊神魂，轻蔑地说道：哪怕整个天南帝国巨力境最强也才五万斤力道，你一个宵小之辈拿什么和我抗争？把女孩留下可以让你逃命。不然，秦风打断了他的话语，无奈说道：你烦不烦？要打就打，哪那么多废话。这时江星月在后面拉了一下秦风衣角：秦少爷，要不你快走吧，他们想必只是想劫持我，也不敢伤我性命，我也不想因为我而拖累了秦少爷。就在刚刚，江星月扯了一下秦风衣角，告诉他：秦少爷快走吧，他们也不敢伤我性命。秦风转头安慰道：江掌柜放心吧，有我在，他休想伤你分毫。秦风心想，这大狗熊能打过我，早就上了，哪能来这么多废话。随后脸色一沉，转头面对刺客说道：正想找人试一下我距离近一层的战斗力，所以来战吧。见到摆开架势的秦风，刺客也不再多说，凝聚神魂爆发出强大气场，看来这个大狗熊实力依然强大，只能先陪他玩玩，等到他体力耗尽一招解决他。刺客双拳猛砸向秦风，只见秦风一个灵巧的身法躲了过去。刺客再次前冲，嘴中喊道：胆小鬼，有种别跑。秦风没有理会，只见二人一人躲一人追。江星月呆呆地在石头后看着二人这样持续了半晌，刺客被累到气喘吁吁，秦风则立在石头上静静地看着大狗熊体力慢慢耗尽。大狗熊再次冲向秦风，只见这次秦风一个躲闪来到狗熊身后的天空上，刺客暗叫道：不好。随即转手向身后打了一拳，这次的秦风没有躲闪，凝聚神魂与刺客正面硬轰了一拳。躲在石头后的江星月一脸震惊：什么？距离境一重居然正面接住了九重的一拳？接下来还有更震惊的，只见秦风左手再次凝聚神魂，一个勾拳将大狗熊打飞到天上，秦风也跟着一起跳到空中。只见秦风飞腿对着刺客冲来，这一脚结实的落到刺客腹部，这次应该是死得透透的。看到终于解决了敌人，江星月在后面爱慕地夸奖秦风：看不出来秦公子竟然是一个隐藏的高手。秦风谦虚了一下，只是人熊将自己力量耗尽，捡了个便宜而已。江星月轻抚柳发，恳求地对着秦风说道：我恳请公子能护我去狼山郡城，我必为公子奉上最上佳的酬劳。听到这里，秦风心想，正好需要很多珍贵药材和上等炼丹炉，这倒是个不错的机会。就在这时，一把飞剑对着秦风飞来，是什么能让江星月惊呼呢？只见一把飞刀对着秦风飞来，作为上一世武帝的秦风，这种小伎俩还不足以伤到他。只见秦风双指夹住飞镖，但紧接着抬头发现数十名真元境强者将他包围，为首的正是刘掌柜。刘掌柜缓慢落地，对着秦风说道：今天我带了十名真元境武者，就算你能力通天也休想带走小姐。见到这一幕的江星月开心地拍拍手：柳叔。那名叫柳叔的中年男子说道：小姐别怕，我们马上来救你。江星月转头看着秦风，温柔地介绍道：柳叔，您误会了，是秦风救了我。看到差点一飞镖杀了恩人的柳叔直接呆住。随后几人一起来到狼山郡城，路上不停地夸赞秦风：真是英雄出少年啊，小姐的恩人就是我们千金阁的恩人，跟我们去千金阁，我们好好款待我们的救命恩人。门口跟随来的刺客暗自咒骂道：这次任务失败了，先罢手，暗中观察。第二天的千金阁阁中，只见秦风坐在院子中摸着苹果心想：得想办法赶紧炼药了，没有药材再好的炼药师也得饿死。这时江星月从阁中出来询问秦风伤势：秦公子这几天休息的如何？秦风回复道：一点皮外伤，早已不碍事，倒是江小姐，你的伤势怎么样了？只见江星月脸色羞红，
充满爱意的语气说道。幸得公子搭救，现在已经基本痊愈了。就在二人想进一步发展的时候，一条青龙飞到千金阁上空，秦风疑惑问道，那是？江心月说，那是奈兰哥哥。只见青龙缓缓落地，青龙被上浮现一名紫发男子。刚刚落地，紫发男子就开口道，心月，听说你受伤了，我特地带了一些药材来看你，除此之外我还带了一盒美颜丹。只见一个精致的木盒浮现眼前，看到这个木盒，江心月激动道，纳兰哥哥，你真的找到了，心月要求的事我怎么能让你失望。说完后，紫发男子摸着青龙脚，示意让其出去玩会。青龙飞走后，一些下人见到不由惊叹道，听说他们纳兰家族和冰河谷与玄火正宗实力不相上下。那名叫纳兰哥哥的对着江心月说，以后还是不要跟商队出去。江心月也谢了纳兰的挂念，随后介绍了秦风。幸亏得到了这位公子的搭救，我才躲过难关。接下来秦风要的报答可是不小。幸亏得到了这位公子的搭救，我才躲过难关。紫发男子听到秦风是自己妹妹的救命恩人，赶忙上前答谢，只要报上我的名字，以后天南帝国就没有人会为难你。但秦风一世武帝，他只相信自己。看着秦风这么有志气，紫发男子开口道，有什么要求尽管提。巧了，秦风正好缺药材，随后拿起笔在纸上写了数种药材，递给刘掌柜说道，就这些吧。刘掌柜拿过秦风写的药材不由一惊，这些都是价值几百万两的灵药吗？一旁的江心月的哥哥倒是大方，这些都记在我账上，比起妹妹的性命，这些不算什么。听到这里，秦风心满意足地谢了一声纳兰公子。纳兰公子看秦风所选的是药材，不由地赞叹道，没有想到秦公子还是一名资深的炼药之人。秦风刚回复也就炼着玩了，一名男子大笑地闯进阁中，口中轻蔑地说道，一个巨力境的废物居然敢说自己会炼药。江心月看着此人不由地沉下脸，不会吧，这个死变态又来了。大步走进大门，一旁的刘掌柜问道，金少主此次过来有何要事？只听那名金少主回复道，听说心月受伤了，特地过来看一看。随后缓缓从口袋拿出一瓶淬体丹，对着秦风轻蔑说道，一个距离近一层的小子还能救人，算你走了狗屎运，这枚淬体丹赏你了。随后将淬体丹抛向秦风，只见秦风双手叉腰，任由这瓶淬体丹摔到地上，口中还调侃道，原来江心月在你眼中就值一瓶淬体丹啊。听到此话，那名金少爷直接就欲动手，秦风眼神一明星星，居然敢在千金阁动手。念头刚刚划过，此拳就出现在秦风身前，秦风伸手阻挡，但也后退数步，没有想到这个家伙一上来就下死手。金少爷也很震惊，以自己的实力居然只能让秦风被震退。这时江心月的怒意直接上来了，对着那名金少爷怒喝道，今晚你贵为灵丹宗宗主之子，怎么可以在千金阁胡来，今晚你贵为灵丹宗宗主之子，怎么可以在千金阁胡来。仔细看，被江心月呵斥的此人是灵丹宗宗主之子。看到江心月生气，赶忙赔罪道，刚才一时冲动，只是想讨教一下这位公子炼药之事。江心月听到此话就知道他是故意刁难秦风。你们灵丹宗就是炼药的，还向他请教。话音还没有落下，秦风轻碰江心月肩膀说道，没事，让他问吧。秦风再怎么说也是上一世大陆之巅的武帝，炼药一样也是大陆之巅。紧接着那名叫金万的男子刁难道，你凑齐了药材，但是炼丹炉子你总不能再问人家要了吧，那你用啥炼药？秦风缓缓说道，千金阁就是做上品买卖的地方，买一个就是咯。听到此话，金万可不相信秦风能买得起千金阁售卖的东西。江心月也知秦风出身，带着怒意维护秦风说道，公子是我救命恩人，一个丹炉我千金阁还给得起？秦风再次轻碰江心月肩膀，阻止了江心月的话语说道，无妨无妨，不就买个丹炉吗，多少钱？看到秦风再次碰了江心月身体，金万心中暗自咒骂一声，老子都没有碰过他的手，这货居然敢摸他肩膀，他必须死。随后看向秦风着装，一看就是地摊货，一个普通小家族出身，老子分分钟让他破产。接下来金万使了个心眼，这么好的药材起码也得配个玄武地火丹炉吧。听到玄武地火四个字，刘掌柜和江心月露出震惊，要知道这个丹炉市场价最低也得一万两黄金啊。就在金万想看秦风出丑时，谁知秦风却冷笑一声，缓缓说道，都说灵丹宗是炼丹宗师，没想到少主居然是这等亵渎药材之人，这种上好的药材这个丹炉不配。金万直接被激怒，指着秦风愤怒地说道，如果你买不起，我就剁你手指头。听到此话的秦风脸色阴沉下来，反说道，如果我买下了，那我也要剁了你的手指头。随后金万大喝一声，把白虎雷火丹炉抬上来，只见这个丹炉需要四名家丁才能扛起，上面还镶嵌金色云彩，看起来就是买不起的样子。看到这里的秦风直接叫停，金万以为秦风想反悔，谁料秦风却想加注，如果我买下这丹炉，你得留下你的胳膊。金万，你贵为灵丹宗宗主之子，怎么可以在千金阁胡来。这个男人羡慕江心月对秦风的态度，与秦风下赌注断手指，秦风直接加大赌注比一条胳膊，
听到这里，那名叫金冠的男人心想，这小子跟我扯淡的吧，这可是千金阁价值80000两黄金的镇店之宝。但是赌注是他下的，在江星月面前只能咬牙接下赌注。随后几名家仆费力地抬着青龙天火炉来到千金阁院中，金冠直接掏出一柄匕首说道，你这条胳膊是我自己取还是你自己来？只见秦风伸出右手，只见中指上一枚璀璨的储存戒指闪闪发光，秦风抬手就将戒指中的黄金取出，口中说道，我这有黄金100000两，不知道能不能取下你这条胳膊。秦风暗自嘲笑，从那名刺客得到的黄金可以派上用场了。看着白花花的黄金，金万露出冷汗，不敢相信秦风真能取出100000两黄金。金万见到直接灰溜溜的逃走，暗自决定一定要报仇。第二日午时，江星月来到秦风休息的庭院中询问道，看见秦公子了吗？下人回复道，秦公子一直在房间没有出来。房间中，秦风暗自心想，那个姓金的不会放过自己，得尽快炼药突破武境。想到这里，秦风抬头看向炼制一碗的丹炉，喃喃道，这等上好的丹炉和药材绝对能炼出上品。这时江星月推门而进，秦公子都已经晌午了呢，还在睡觉吗？随后江星月疑惑地问道，这是？只见秦风手中缓缓凝聚一颗血红的丹药，开口道，这就是猴丹。随后张嘴便放进嘴中，药效一下冲进秦风体内，感受着身体带来的变化，秦风身体散发出五彩光芒，一声怒喝，光芒缓慢散去。靠着这枚丹药，秦风轻松突破距离近2重。江星月则开心地对着秦风问道，秦公子，这才几天你又破境了？秦风还在回复江星月话语的时候，只见一股金色的流香飘进秦风鼻中，秦风转头看向这股流光，惊奇地发现自己的神魂居然和这流光有反应，跟随光流的源头缓缓看去，随后在一处山脉中停留。忽然一股紫黑色的光芒从山脉中冲天而起，狼山郡城的街道中，几名路过的武者指着金色流光惊呼道，这好像是秘境产生的时候会散发出提升人力量的香味。千金阁中的江星月和秦风二人听着外面躁动的嘈杂声疑惑道，怎么回事？突然一名仆人闯进二人房间中禀报情况，原来在天段山上出现了秘境，现在大家都在前往天段山抢夺秘境。秘境？那可是整个天下极其稀有的藏宝之地，很多年都不曾碰到，这个机会千金阁一定不能放过。快去通知刘掌柜迅速集结千金阁人马，我们立刻赶往天段山。就在刚刚，一处山脉出现一处秘境机缘，所有武者闻声而寻，江星月转头邀请秦风一起前往。秦公子，你和我们一起去吧。不过秦风却想半日后再去，方便寻找天材地宝，告诉江星月，我对秘境不感兴趣，你们去吧，我再修炼一会。江星月也非常不解，还有人对秘境不感兴趣的？出了房门刚转身就发现一条龙的影子浮现而出，江星月抬头发现是纳兰的青龙，龙背上那名紫发青年对着下方的江星月说道，现在天下人都知道秘境了，你也尽快带领千金阁的人过去，我们一起去寻秘境。闻风声赶来的金少爷看着天上的青龙，赶忙召集人手前往秘境。街道的一处角落，两名暗杀刺客也打算先放过秦风和江星月，自认为以他们二人的实力必能拿下秘境。远处的玄火正宗，一道传音符径直的飞到玄火大院。玄火正宗大殿内，只见一名老者坐在首席，一旁两侧的青年人影也很熟悉，一个是秦风的妹妹七品神魂的秦颖，一个是首席大弟子杨古云。那名发现传音符的弟子将天段山出现的秘境告诉了三人，听到秘境二字，杨古云心想，那肯定有不少罕见宝物，随后起身向那名老者请命，想与颖儿一起前往天段山探查清楚。谁料老者却说颖儿不能去，杨古云也很诧异地说道，颖儿神魂这么强，而且天段山也是颖儿的故乡。老者怒喝一声打断了杨古云的话语，告诉他，最近有人的神魂被神秘势力废除，现在必须保护颖儿神魂的秘密。杨古云听后只能应了一声。天段山外围，只见烟雾弥漫，烟雾内一群武者正和妖兽厮杀，这些妖兽也是被秘境的香味吸引而来，而且秘境散发出的香味可以使妖兽战斗力大幅提升。只见金少爷的随从们被屠杀殆尽，金少爷也气喘吁吁地拼命抵抗。大半日后，秦风修炼的房中，秦风心想，这时候各大势力都已经到天段山了吧，天段山的妖兽因为香气性情大噪，双方也拼得差不多了，此时不去更待何时。秦风走出房门，只见身上背着一个布袋就要去捡漏，走到大街上，秦风却和众人方向相反。现在的秦风知道，现在采集药材破境才是关键，前天挡下金冠的一掌看似轻松，实际却是拼了老命才挡住。可谁料天段山的秦风不仅捡漏，还因顶级魔兽到人群，秦风却不知人群中有他前妻，还有他未来的娘子。别人去秘境寻宝都是带族家丁，这个五帝转世的秦风只需要带一个麻袋，还差点引起公怒。只见秦风来到秘境所在的天段山，拿起锄头就开始收菜，天水果、千年灵芝、万年橙子，都不知道该要哪个，包都快装不下了。本来空空的小麻袋，现在好似一个吃饱的大胖子。就在秦风吐槽灵药太多背不动的时候，一道声音响起，背不动可以让我们背吗？秦风闻言转身看去，
只见几名大汉拿着刀就要打劫秦风，丝毫不知道自己摊上事了。听到要打劫自己的秦风顿时来了兴致，电光火石下收拾了这几名小强盗。仅仅过了一息，只见五名光着屁股的大汉仓皇逃窜，嘴中还喊着冰河谷不会放过你的，真是冤家路窄。冰河谷里还有秦风前妻。远处的一个车队，一辆马车上赫然悬挂着冰河谷的标志，马车内只见一个头戴斗笠的女子和一名冰河谷特使。就在二人商量如何对付其他势力的时候，那几名想打劫秦风反被秦风打劫的几人大叫道：“不好了，师兄，我们被打劫了。”那名冰河谷的师兄探出头，只见就剩一条内裤的师弟。就在这名师兄要发怒的时候，车上那名女子发话：“师兄，还是不要节外生枝，现在秘境要紧。”听到此话后，马车上的男子对着外面几人怒喝一声：“一群废物，赶紧穿上衣服，若碰到那人，你们把人给我指出来，我来解决掉他。”听到此话，几人慌忙感谢师兄。秘境门口，只见战斗已经达到尾声，正在混战的那人正是千金阁的一名掌柜。此时千金阁众人感觉到秘境散发的香味变淡了。就在几人还在疑惑之际，一名妖兽突然发出怒吼，只见成群结队的妖兽往反方向的地方离去。一名紫发男子急忙道：“香味消散，妖兽要回到自己领地了，快散开。”一些反应慢一些的家仆直接被妖兽群撞飞。爬到树上的金万心想：“还好我爬得快，现在妖兽回去了，那秘境岂不是可以轻易进入了？”等到妖兽群散开后，所有来到的势力都在盯着秘境入口。金万打算先下手为强，直接俯冲过去，可是那名紫发男子却闪现到他跟前，拦下了他的路线，口中说道：“这个秘境我纳兰家族收下了。”话音刚落，一头冰凤凰神魂飞跃而来，还好纳兰反应迅速，躲过了这来势汹汹的攻击。就在纳兰疑惑是谁偷袭的时候，冰河谷马车上下来二人，那名男子口中戏谑道：“这个秘境凭什么是你纳兰家族的？”突然又飞来了一记火焰长剑，长剑狠狠地落到地上，剑身还散发浓郁火焰，原来是玄火道宗的首席大弟子。空中那人营口中同样戏谑道：“那也轮不到你冰河谷说话。”就在几人争吵之际，千金阁刘掌柜开口道：“我们恐怕抢不了秘境。”就在所有人都在争秘境的时候，江星月开口道：“入口对真元境有排斥反应，但是我接近秘境却没有丝毫排斥，还产生了引力。”就在众人惊叹只有巨力境才能进入的时候，主角秦风却在妖兽洞穴偷宝贝。只见秦风跃上高台，发现两颗龙象骨，好东西肯定要收下。就在秦风刚装进麻袋时，一个巨大的身影映入眼帘。秦风缓缓转头，只见一个高大的人猿妖兽出现在身后。秦风惊呼：“妖兽怎么回来这么快？”看到秦风在偷自己宝贝，直接一拳砸下。秦风灵巧躲过，赶忙溜走。但是这个大家伙却锲而不舍，秦风偷他宝贝却说：“不就两颗龙象果吗？不至于吧。”就在秦风思考如何甩掉他时，突然发现前面有人群。只见人群中正是争夺秘境的几伙势力。紫发男子首先感觉不对，怎么地在震？这时秦风的声音传进几人耳中：“抱歉，能不能帮帮忙？”杨古云转头说道：“那有个人好像在逃跑。”一旁的江星月惊呼道：“那不是秦风吗？”金万指向秦风身后说道：“那好像是一只龙力巨人。”众人听闻惊呼，这家伙引来了一只三阶妖兽。只见秦风热情地给众人打招呼：“好巧啊，大家都在。”秦风倒是淡定，但是众人却淡定不起来。只见巨猿冲进人群，将眼前挡路人影全部打飞。秦风转头给众人道歉：“自己是故意的，太不好意思了。”金万见秦风要走，直接脱口骂道：“一个只会逃跑的垃圾，把巨猿引过来，真是害群之马。这次我要杀你，可没人帮你了。”随后直接冲向秦风。秦风猛然转头一个撤步，躲过金万飞腿。只见金万不依不饶，再次凝聚攻势打向秦风。秦风也很诧异，现在都这个时候还想着杀我。金万，你住手。就在江星月要维护秦风的时候，冰河谷的大师兄开口道：“我们冰河谷都没有管这种事，我劝千金阁也别管。”随后凝聚神魂威胁道：“您说呢？”和金万对战的秦风也听到此话，直接嘲讽：“冰河谷还真没有一个好东西。”看秦风还有余力，金万攻势更加猛烈。秦风见状，直接从麻袋中掏出一个龙象果丢向金万，顺便再将其炼化成液体。金万被砸中正脸，还在疑惑是什么东西的时候，秦风开口：“少主别担心，这是炼化成泥的龙象果，可以延年益寿的。”金万以为秦风扔错了，想丢毒药丢成了补药，谁料秦风阴险地说道：“忘了告诉你，那只龙力巨猿就是找龙象果的。”就在金万留下冷汗时，一个巨大的身影出现在头顶，缓缓转过头，直接被巨猿吓成表情包。只见巨猿一个暴击，整个天断山都在颤抖，被打成猪头的金万撒腿就跑，口中还不忘撂下狠话：“秦风，你给老子等着。”看着落荒而逃的金万，秦风爽朗的开口道：“金公子，我不要你的一条手臂了，你引开巨猿咱们扯平了。”就在这时，冰河谷的大师兄阴险的开口道：“你和金万的事情弄完了，和咱们冰河谷的事情也该说到说到了吧？这个坏女人到底多能隐忍？”仔细看，仇家见面分外眼红。秦风刚将巨猿送走，
冰河谷又出刁难。原来冰河谷几人想打劫秦风不成，反被秦风打劫只剩裤衩。一旁玄火正宗的杨古云摸着下巴开口道，堂堂冰河谷五六人居然被一个炼药的小子打了。听到此话，冰河谷大师兄脸色一沉，江心月也在身后爱慕的看着秦风，心想秦风实力绝对不是一个聚力境三层那样简单。听到杨古云的阴阳怪气，一旁所有势力都开口嘲笑，偷鸡不成蚀把米。被这一幕气到发抖的冰河谷大弟子转头对着秦风怒喝道，跪下澄清道歉，我冰河谷可以既往不咎，饶你一命。秦风却摇摇手指说道，澄清澄清，你是抢劫犯。被再次激怒的冰河谷大弟子直接亮出神魂就欲出手，不过一个手掌按住了他，转头发现居然是杨古云，随后阴沉的说道，你们玄火正宗勿管闲事。杨古云直接亮出神魂，体内火焰升腾而起，开口道，秦风少侠的妹妹是我们玄火正宗的掌上明珠，秦风的事当然就是我们玄火正宗的事，我岂能坐视不管。两人也是仇人见面分外眼红，直接就欲开打。冰河谷那人首先问道，想要两宗人血战。杨古云却轻笑说道，修炼之人怎么能打打杀杀呢，就算打也不能以大欺小，四处丢人呢。就在冰河谷疑惑时，杨古云再次开口，你一个真元境怎能对巨力境出手，要打也要找个水平一样的才行吧。说着说着，两名大弟子转头瞥向秦风，秦风倒没什么意见。只见冰河谷势力中那名带斗笠的女子缓步走出，开口道，哼，小人得志，这些天我早已得冰河谷开魂真传，你妹妹虽然武魂强大，但你几斤几两我还是知道的。此人正是被秦风休妻的沈星月，这个坏女人吸了秦风六年神魂，险些将其害死，还好武帝秦风转世到其身上。沈星月暗自心想，秦风，你曾经给我沈家的耻辱，我要你用心血来偿还。随后猛然掀开斗笠，大声怒斥道，秦风，我是巨力境，有种我们来较量一番。这个女人看似柔弱，其实吸了秦风六年神魂，幸得武帝转世再活一世，随后被秦风当众休妻。沈星月掀开斗笠说道，秦风，你睁大眼看看我是谁。随后猛然撇下斗笠凝聚神魂，补充向秦风。秦风刚转头就听见沈星月的怒喝声，今天你必将葬身在此。这掌眼看落到秦风后背，只见秦风灵巧一跃，躲过了沈星月的致命一击。眼看秦风飞到空中，江星月的神魂猛然转头正中秦风，还好秦风实战经验丰富，挡下了神魂攻击。刚落地的秦风就开口嘲讽沈星月，看来阴险狡诈一直是沈家的优良传统，从来只会背后偷袭，只要能弄死你我才不在乎，以你区区巨力境的本事，就算你能统天也斗不过我的五品神魂，更何况我的极品凤凰已在冰河谷开魂，这次一定要拿你洗刷耻辱。江星月身体缓慢腾空，凤凰虚影也在身后缓缓浮现，随后凤凰翅膀一挥，无数的冰锥冲着秦风砸落而下。只见秦风依旧冷静地接下一块又一块的冰锥，我倒要看看你能躲多久。语罢，空中的江星月控制更多的冰锥砸向秦风，只见秦风左手拿麻袋，依旧灵巧地躲闪沈星月的攻击，随后借助冰锥一步一步闪跃而上。看到如此强大的闪避，江星月打算瞄准秦风的脚段其行动能力，眼看秦风就要落地，沈星月大喝一声，攻击也是紧随其后，秦风你去死吧。秦风好似预料到沈星月的攻击一样，看待来到的攻击，秦风小脚一挪，攻击砸到地上，但是更多的冰锥砸向秦风，只见地面被砸得烟雾弥漫。空中见到这一幕的江星月以为成功了，笑容刚刚绽放，秦风你也有这一天。他不知烟雾中的秦风毫发无损，就在沈星月感觉事情不对的时候，只见一道蓝色的身影弹射而上，因为这烟雾是秦风武魂释放而出的，只见烟雾中一个拳头浮现而出，沈星月还没有反应过来的时候，这拳已经冲到他的面前，没办法，只能用脸硬接这一拳吧。这拳结实的落到沈星月脸上，只见俏脸被这拳打到扭曲。这名女子为何捂着变形的左脸，她本是秦风妻子，却想将秦风置于死地，谁料秦风是武帝转世。只见秦风一拳将沈星月打落到地上，沈星月艰难地爬起身，眼角已泛出泪花，秦风你又耍诈。冰河谷那人看自己师妹挑衅秦风不成反被打，直接凝聚神魂就欲出手击杀秦风，不过秦风早已意料到冰河谷会如此，眼看这个攻击要落到秦风身上，一旁江星月开口道，姓贾的你真无耻。就在担心之际，秦风一个躲闪冲向秘境，秦风转头看着追来的冰河谷众人，心想本来没打算进入秘境，没想到啊。眼看秦风快到秘境门口，冰河谷大弟子凝聚龙卷攻击秦风，眼看攻击就要追向秦风，秦风的一只手掌也落到秘境门口，秦风小心。还好秦风速度更胜一筹，攻击也被秘境抵消。进入秘境的秦风转头对着冰河谷众人比个手势，还不忘给众人打个招呼，拜拜了各位，我先去秘境了。看着落空的冰河谷追兵，江星月也露出了笑容，可冰河谷面子却丢大了，赶忙召集巨力境的武者进入秘境。江星月也转头告诉刘掌柜，刘掌柜
我先进去，你立刻召集千金阁巨力镜进入。记住，一定要把郑怀义叫上。玄火正宗的杨古云也让巨力镜的弟子进入其中。只见秘境门口已经排满巨力镜武者，外面的实力也开始协商。既然只有巨力镜能进入，不如一起合作压制秘境香味，抵挡妖兽靠近。就在天断山山崖，两名穿着皇室的衣服矗立而战。那名紫袍男子开口道：“秦耀，你的18名武卫都带来了吧？”只见那名叫秦耀的男子恭敬地说道：“二皇子，我的秦家武卫已经来了，他们18人就能困住一个真元境武者，到时候就能将这群巨力镜屠戮殆尽，独占秘境，到时候二皇子就能夺得第五。”听到这里，那名二皇子大笑一声，夸奖了秦耀，随后说道：“事成之后，我李远道定在帝都提携你们秦家。”随后二皇子开口道：“我听说天水有一个秦氏出了天才秦风。”那名帝都的秦耀不屑地说道：“天水秦家不过是旁支，所谓的天才估计比垃圾强一点吧。”就在这时，突然出现一名男子，直接开口对着二人说道：“我们小师叔出生的天水秦家可容不得你亵渎。”原来他正是秦风妹妹的师弟周德林。被别人怒喝，秦耀直接就欲动手，但是秦风的小侄子也不是等闲之辈，直接掏出一张能弄残真元境武者的烈火符。见到这枚符咒，秦耀露出冷汗，心想这家伙靠近我和十八五位居然没有半分差距。随后那名二皇子直接笑脸相迎，原来是周师兄啊，这都是自己。秦风的小侄子开口道：“师叔特意劈了数十个烈火符，叫我去帮一个叫秦风的男人。”听到秦风二字，两人露出不可置信的表情。江心月为了巴结秦风，使出浑身解数。只见秦风刚进入秘境，一道甜美的声音响起，秦风转头发现正是江心月。等等我，咦，你装药材的包呢？秦风告诉他，进入秘境就装进储物界了，随后问道：“你怎么也进来了？”“我是千金阁大小姐，我跟着你吧，冰河谷的人也不敢对你动手。”秦风可不信江心月的鬼话，扯淡，我看你是有求于我吧。被一下看穿的江心月尴尬地说道：“没想到秦公子洞悉人的内心如此精准。”随后秦风让江心月说说看想要得到啥，不料江心月却反问秦风：“秦公子进入秘境接下来打算去做什么？”秦风回头告诉江心月：“我能闻到秘境的香味是天魂草散发出来的，那可是个宝贝。”听到天魂草三个字，江心月愣了一下，随后露出妖娆的表情恳求道：“这里有天魂草，那你帮我找天魂草吧。”一般男人可拒绝不了这番攻势，谁让秦风一世武帝啥没见过呢，直接开口拒绝。江心月疑惑道：“为什么不行？”秦风却说：“想不到你也发现了天魂草，但是我也需要这个东西，所以不能让给你。”随后一脸正经地说道：“何况就算你吃了天魂草也无法觉醒神魂的，有些人天生就能觉醒，有些人永远无法觉醒。”“你居然知道？”看着江心月吃惊的表情，秦风一脸大宗师的语气说道：“也不看看我是谁。”听到此话，江心月就陷入了深思，语气低沉地说道：“其实我从小就……”江心月刚要煽情，秦风就打断了他的话语。秦风可没有兴趣听他的童年阴影，随后转身就走。就在这时地面一震，秦风抬头却发现一条蠕动的大虫从地底爬出。江心月见状害怕的惊呼，秦风赶忙将他护在身后，随后告诉他：“江掌柜，麻烦你后退几步，我怕伤及无辜。”江心月贵为千金阁千金小姐，居然还没有觉醒神魂，正巴结秦风的时候，一条蠕动的大虫子出现在二人头顶。秦风示意江心月后退，以免伤及到你。只见大虫一头扎向秦风，还好秦风不是一般人，灵巧躲过大虫子的攻击。江心月则担心道：“秦风小心。”秦风刚落地回头看向江心月，微笑道：“你就放心躲好吧。”话音刚落，只见秦风腾空而起，手中凝聚永恒之火，一记暴风拳眨眼间砸向大虫巨嘴。秦风再次怒喝一声，无数拳风悉数落到大虫身上。只见大虫身上无数的身体碎片被秦风打下，仅仅片刻，秦风缓慢落地，紧随其后的还有被打成碎片的大虫尸体。江心月呆呆地看着秦风，嘴中还念叨着秦风刚才的武技，心想：“暴风拳，那可是在千金阁都仅有部分残卷的秘籍武功，他居然会这个。”秦风还在诧异，这个尸体里居然还有这样的灵石，秘境的妖兽果然不一样。拿着灵石的秦风心想，这材质不错，又能炼制出更好的丹药。他却不知江心月对他身上的谜团越来越感兴趣了。“你没受伤吧？看不出来你师父居然将失传已久的暴风拳都交给你了。”秦风无奈挠挠头，他可不知那玩假扮秦风师父的老者正是秦风自己，只能找个理由搪塞过去。远处突然飘来金色香味，秦风转头告诉江心月：“我找到天魂草了。”随后秦风拉着江心月说道：“快跟上，香味从前方飘来了。”江心月却疑惑道：“为什么我闻不到？”听到此话，秦风骄傲的心想：“那可是我转世而来的天赋，你当然闻不到。”江心月跟着秦风来到一处空旷的地方，只见几名魔兽站在其中，秦风两人盯着妖兽前方散发紫黄色的地方开口道：“这就是香味源头，没想到吸引了这么多妖兽。”江心月定睛一看惊呼道：“难道这是天魂草？”
秦风摆出架势说道，八成就是了，和这些妖兽也没什么好话可说，尽情看我表演吧。随后一跃而上，江新月在后面凝视秦风，心想，什么？介入秘境的妖兽虽然都是低阶妖兽，但他是打算一个人单挑这群妖兽吗？接下来的一幕让江新月烟嘴惊呼，多强的男人能让千金阁小姐如此惊呼？什么？介入秘境的妖兽虽然都是低阶妖兽，但他是打算一个人单挑这群妖兽吗？只见秦风一个冲拳冲进妖兽群，三两下就将数名前方的妖兽打飞，随后跃到空中开口道，结束吧。只见秦风化成一道流光，猛然对着地面砸去，地面上的妖兽齐齐被炸飞不知死。随后江新月露出一副不可置信的表情，惊叹道，居然这样就打完了。烟雾散去，只见秦风身影缓缓浮现，看到江新月这般不由得比个造型，开口道，对，这样就打完了。随后秦风猛然看向后方，只见一个人影闪跃而出，那名人影直接亮出宝剑刺向秦风，看到眨眼间就到自己眼前的剑身，秦风惊呼一声好快，随后后撤几步。江新月还在疑惑的时候，秦风凝神问道，你是什么人？只见那名身影露出真容，居然是一具干尸，身后还缓缓浮现一个紫色剑影的身影。秦风定睛一看，那是三品神魂囚龙剑影。不等二人反应过来，那具干尸莽撞提剑再次冲向二人。秦风心想，看来他的神魂在魂草加持下变得更加强大。随后凝聚屏障抵挡劈来的一剑，秦风左手凝聚神魂与干尸搏斗几招，随后发现看来魂草只加持了他的武力，现在的他只是一个毫无心智的傀儡。一旁的江新月眉头紧皱，开口道，秦风，我来帮你。江新月凝聚武技光剑星雨，只见无数的绿色长剑在周围浮现而出，随后齐齐地冲向那具干尸。但是这可不是一般的干尸，有了魂草加持，紫色长剑一挥就将飞来的绿色长剑悉数打落而下。一旁秦风赶忙叫江新月躲起来，没办法，只能趁现在上网抓住干尸攻击剑阁，一个袭击正中干尸头部，随后干尸被打在地上后滑数，干得漂亮。就在江新月想要庆祝之际，秦风凝神一看，感觉不对。江新月转头看去，只见那名干尸正在吸食地上的尸体。在二人的注视下，刚倒下的干尸缓缓起身，秦风一惊，复活了。随后干尸拿着紫剑直接刺向江新月，秦风大喝一声，小心。接下来的一幕让江新月目瞪口呆，只见秦风仅用双指就接住干尸劈来的一剑。武帝转世的秦风和江新月到秘境寻天魂草，却偶遇无限复活干尸。就在干尸冲向江新月之际，只见江新月呆呆地看着秦风仅用双指就接住干尸飞来的一剑，随后祭出神魂永恒之火，通过剑身传到干尸体内。只见干尸露出痛苦神色，在秦风的控制下，体内被焚烧出肉眼可见的裂缝，随后应声倒地。江新月赶忙上前询问秦风状况，秦风，你没事吧？秦风回复道，我没事，这个武者复活还得一阵子，我们得立刻去看看那诸天魂草。二人来到那株散发紫黄色香味的药草跟前，秦风直接伸手就欲将其拔走。就在秦风手掌接触后，一股腐蚀的痛感传来，秦风赶忙倒退而出，随后低头看向手掌散发的阵阵紫烟，喃喃道，好强的腐蚀力，难道刚刚那个傀儡就是这样被吞噬的吗？一旁江新月低头关切道，秦风，那个草怎么伤到了你？秦风似乎想到了什么，表情凝重道，果然不出我所料，这不是天魂草，而是尸魂草。要知道在秦风上一世，这东西也是能毁灭一方的神物，居然会出现在这个秘境中。随后拉着江新月的玉手，不等他反应过来就要带其离开这里。江新月也已经习惯被秦风拉着玉手，但是还是好奇地问道，怎么了？打败了武者为什么不采走天魂草？秦风转头解释道，那不是天魂草，而是尸魂草。这草控制的尸体只要不停吸食尸气就能不停地打下去。江新月也不由得露出后怕的表情，你是说那个剑魂武者是尸魂草控制的傀儡，而尸魂草周围尸体越多，傀儡就越能打，所以这个秘境有问题，秦风就要带着江新月赶快离开这里。过了片刻，二人走到秘境门口，江新月指了指入口说道，看，入口在那，但是门口好像已经没人了。秦风回复道，应该都去秘境里找宝贝去了。不过就在二人上前触摸秘境门口要离开的时候，惊奇的发现居然穿不过去。秦风似乎明白了什么说道，果然这个秘境有主人。秦风，出不去怎么办？就在江新月说话间，秦风直接转头向反方向走去，告诉江新月，现在必须解决那个尸魂草，不然等那帮人抢夺尸魂草留下的尸体越多，所有人都会死在这里。秦风乃是上一世武帝，带着江新月来到一处秘境寻天魂草，却偶然发现那根本不是天魂草，而是尸魂草，带着江新月就欲离开，可是秘境门口被人封闭。秦风心想，必须回去把那个尸魂草解决，不然等那帮人抢夺尸魂草留下的尸体越多，傀儡变强后，所有人都得死。秦风二人再次来到尸魂草所在的平原上，尸魂草散发的香味持续扩散到整个秘境，距离最近的冰河谷势力率先赶来，刚来到就看见秦风和江新月二人，看着自己身边这么多人，以为可以打过秦风，张口就让秦风跪下求饶，可以饶他们不死。
可谁知秦风接下来的话让江心月都目瞪口呆。我不想让这里多出尸体，趁你们还没死赶紧滚。这句话引得众人轰然大笑，随后包围秦风，打算先弄死他们二人。看着围上来的冰河谷众人，江心月开口道：千金阁的人你们也敢碰？领头之人挺着大刀猥琐地说道：你们都死了，就没人知道你是千金阁的人吗？随后一声令下，众位冰河谷之人提刀冲向二人。就在这时，那名被尸魂草控制的傀儡闪跃而出，一刀一个小卡拉米，瞬间一半人成为剑下亡魂。剩下的众人看着这道紫色身影，也不敢轻举妄动。秦风在一旁缓缓说道：这家伙故意挑准了人多的时候复活，真有意思。冰河谷的领头之人看看秦风，又看看紫色傀儡，当即决定还是先将那个砍他们冰河谷的人弄死。剩下的几人一跃而上，口中还喊着砍死他之类的话语。秦风大喝一声：别去，你们快离开这里。可谁料眨眼间，紫色傀儡一刀一个将剩下的冰河谷之人屠戮殆尽。见到这一幕，秦风轻拍脑门，对这群脑瘫实在无语。紫色傀儡吸收着尸体的尸气，实力也进一步增强。随后尸魂草的香味再次扩散，沈星月和帝都来的众人也被吸引。看到越发浓郁的香味，秦风拉着江星月告诉他：你先找个地方躲好。来到身后的巨石旁，让江星月躲好别出来，我去去就来。江星月探出脑袋乖巧的点头。随后秦风看着紫色傀儡凝聚永恒之火，打算这一次将其连根拔起。就在这时，一头冰凤凰闪跃而来。秦风打算不再隐藏实力，必须赶快灭掉傀儡，拔掉尸魂草，安顿好江星月，让其躲好。随后凝聚神魂，打算连根拔起时，忽然出现一头冰凤凰。秦风转头发现，赫然便是前妻沈星月。秦风，你杀了我这么多冰河谷弟子，还想独吞那个魂草，今天不是你死就是我亡。就在江星月打算和秦风一较高下的时候，忽然又来到一群武者。那名在前面的小孩开口道：笑话，要想动秦少，得先问问玄火正宗答不答应。一旁秦风却愣住了，这小孩哪里来的？江星月一脸阴沉，没想到秦风还有帮手。突然一声大笑声传来，又来到一群武者，赫然便是帝都来的秦家。为首的一人开口道：各位的私人恩怨我不想掺和，但是我想告诉大家，我想要那猪草，谁都别和我抢。玄火正宗的那名小孩心想：小师叔说过，秦风是他哥哥，碰到秦风拼死也要帮忙。随后猛然越过帝都秦家，拿着一把烈火符就欲对着沈星月出手。闪开，别碍着我修理这个反对秦风不轨的女人。沈星月看着冲来的小孩一脸不屑：你算老几？小孩拿着剑身披烈火符对着沈星月劈下，口中还让沈星月求饶：随便一张烈火符就能弄死一个巨力境，你还不跪下求饶？这里没有真元境能救你。沈星月却阴沉的凝聚神魂，冷笑着嘲讽：就算是巨力境，里面的差距也大着呢。如此冥顽不化，那就去死吧。只见其一刀劈下，与沈星月释放的冰锥砸在一起，但是攻势却没有落下，继续对着沈星月冲去。沈星月凝聚冰凤凰，一记凤舞九天，凤凰飞到天空护着沈星月，随后再次凝聚凛冬之盾抵挡数枚烈火符的攻击。只见二者相撞，无数的冰渣掉落而下，但始终没有破开防御。玄火正宗看着缓缓消散的烈火符，也没想到这冰墙居然能够挡住烈火符。小孩也已力竭，将剑立到地上支撑身体，开口道：这女人的神魂果然不一般，比普通巨力境强好多。秘境的操纵者看到这一幕，对着傀儡下令道：五品冰系神魂，马马虎虎，这个神魂老夫收下了。傀儡听到命令后应了一声，随后直接复活。众人也发现了异常，转头看去，秦风见状大喝一声：小屁孩快离开这！玄火正宗的小屁孩替秦风教训沈星月，忽然秘境主人让傀儡击杀沈星月，秦风惊呼不好。刚欲出手时，帝都秦家挡在其身前开口道：听说你是天水来的秦家天才，只要你乖乖听我调遣，我们帝都秦氏可以考虑将你们秦家列入秦氏宗室家谱。秦风却是明白，说的那么好听，不就是看上我手上的储物戒指？被发现意图后，那名叫秦耀的人微微发怒道：不要给脸不要脸。秦风却一跃而过，现在他很忙，没有空搭理你。随后转头阴冷地说道：不解决那个剑魂的武者，你和你的五位都得死在这里。那名傀儡舔着紫剑，口中沙哑的喃喃道：五品神魂。随后一个踏步冲向沈星月，沈星月一惊：什么？偷袭我？随后赶忙凝聚冰墙，挡住这来势汹汹的一剑。只见沈星月边跑边阻挡傀儡的攻势，一旁玄火正宗的小孩见到这一幕，不由得开口笑道：去死吧，郭父！紧接着秦风的喝声传来：别站在那，赶紧找个地方躲起来。随后秦风转头对着那名帝都秦家之人劝道：我也劝你带着你的人离这个地方远一点，你们都不是这个武者的对手。战圈中，只见傀儡一剑劈开沈星月的防御，沈星月抓住空隙凝聚冰锥之欲刺向傀儡，只见傀儡力剑防御，但还是被沈星月封住。见到这一幕，沈星月不由露出嘲笑声：
这就是吓得秦风躲起来的剑魂武者，不过如此吗？可接下来的一幕让江心月震惊，只见那坨冰球缓缓散发紫色光芒，仅仅一刻钟，那名武者就破开了冰球，对着沈星月冲来。什么？居然能冲开我的冰锥之域？秦风看着冲向沈星月的傀儡，心想，不好，沈星月可能会死。失魂草杀掉的人越多，吸收的尸气就越多，如果让他吸收了沈星月的五品神魂，恐怕整个秘境也没有人是他的对手。这个蠢女人从来不干好事，成事不足败事有余，如果不是为了苍生，我才懒得管你。随后秦风一个踏步而上，武帝秦风转世后第一次认真起来到底多可怕。秦风为了不让自己前妻沈星月成为失魂草的养料，一个踏步跃上高空，一脚踢开傀儡救下沈星月，在脚上的力度猛然加大，直接崩掉傀儡几颗牙齿，随后重重的砸落到地上。沈星月也失去平衡，脸部落地，起身后的沈星月捂着受伤的脸开口道，秦风，你为何要救我？秦风偏头告诉沈星月，不要自作多情，若不是因为这个秘境，你死在我眼前，我连眼睛都不眨一下。被砸到地上的傀儡再次站起身，秦风见状转头告诉沈星月，赶紧躲起来吧，这种炼狱场不适合你这种低阶玩家。听到此话，沈星月露出泪水开口道，秦风，你又一次羞辱了我。随后凝聚神魂猛然一跃，我宁可死掉也不愿被你所救，我要杀了你。只见沈星月凝聚神魂，喝声刚刚落下，秦风转身凝聚神魂，一记就将五品神魂的沈星月打飞。落到地上的沈星月露出痛苦的叫声，刚开口就被秦风打断。秦风，你……秦风低头俯视沈星月开口道，我说了，我不想这里落出任何尸体，你最好离这里远一点。玄火正宗来的几名小孩见状目瞪口呆，小师叔让我们帮忙，我看丫头用不上我们啊，不会是小师叔的哥哥，咱们在旁边看着就好，看着就好。躲在石头后的江星月也是一惊，原来秦风认真起来，连五品神魂的沈星月也完全挡不住。一旁的帝都秦家之人后怕起来，一个偏执秦氏居然有这样的人，还好刚才没和他打起来。秦风转头看着站起来的傀儡，身体缓缓浮现出永恒之火，气息也是一次一次的暴涨。失魂草上一次出现时，整个世界都陷入了灾难，这一世绝不能让悲剧再次发生，我一定要在失魂草形成威胁前将它彻底铲平。一世武帝的秦风展现实力，露出18条五脉，要知道寻常武者只有9条五脉，让众人惊得目瞪口呆。今天秦风要为天下除害，只见秦风体内被永恒之火包围，身体也是缓缓升空。见到秦风升空，众人疑惑秦风要干啥，那个剑客已经不是巨力境可以抵抗的了，他是要去送死吗？空中的秦风低头看向紫色傀儡，眼神一凝，大喝一声，18条五脉开。只见秦风身后缓缓浮现彩色五脉，整整18条，下面的众势力见此不由得目瞪口呆。空中的秦风气息暴涨，口中说道，今天一次性了断吧。随后冲向傀儡，地面上的傀儡也对着天空上的秦风冲去，这时有武器就更占优势一些。只见傀儡一刀劈下，秦风身形停住躲下这一刀，随后再次对着秦风面门砍去。秦风一个下腰躲过后，手中凝聚永恒之火，竟用手掌直接接住傀儡一刀，随后一拳打到面门之上，再对其下巴补上一脚，将其踢飞，抓住傀儡手腕，一个过肩摔将傀儡砸到地上，地面被砸得烟雾弥漫。见到这一幕，玄火正宗的小孩开口道，这完全是单方面的殴打呀。秦风也没打算给他喘气的机会，再次跃到空中，一个秦风飞腿冲向地面的傀儡，这脚硬生生落到傀儡胸膛，将其骨骼踢碎，吐出鲜血。众人看着傀儡被钉在地下不由惊叹，秦风太厉害了。帝都的秦氏鬼魅一笑，告诉一旁的五位偷偷去把那猪草给我摘来。那名听令的武者刚走过去几步就被秦风喝住，别动。秦风阴险地说道，你们若敢往前半步，我定将你们秦家五位全灭。随后手举永恒之火，在众人的目瞪口呆的眼神下砸向那猪药草。永恒之火接触药草后，火势猛然增大，药草被焚烧的居然发出了怪叫声。就在众人疑惑的时候，秦风告诉大家后退，失魂草要爆发了。话音刚刚落下，只见失魂草附近出现数条触手，虽然有一些被秦风的永恒之火焚烧，但奈何数量太多，失魂草也知只有秦风是威胁。只见数条触手攻击秦风，秦风见状再次凝聚永恒之火，露出笑容开口道，看来你已经穷途末路了。随后冲向失魂草，灵巧的躲过阻拦的触手，眨眼间就出现在失魂草上空。秦风双拳蓄力对着地面的失魂草砸下，只见秦风攻势太猛，地面都被砸出碎石，烟雾散去。秦风惊叹，怎么会突然塌陷这么大一个洞？定睛一看，失魂草仅剩几条枝干。就在秦风凝聚永恒之火想斩草除根时，失魂草居然断根逃跑，跳进深坑。就在这时，几片雪花从空中落下。秦风还在疑惑时，一声大笑声传来，众人抬头看向天空，一个身影突然出现，口中还说道，听说你就叫秦风，受死吧。秦风向一旁闪去，躲过这冲天降的一拳。秦风稳住身形，看着眼前的敌人，再转头看看刚才的大洞，怒喝一声，
可恶，让噬魂草逃掉了。秦风展现实力，一招败五品神魂的前期，亮出18条五脉暴虐噬魂草傀儡，让众人惊叹。一招败五品神魂的沈星月，就在要灭噬魂草的时候，突然出现拦路之人，秦风躲过冲天降的一拳，稳住身形开口问道，是谁？只见一名穿着冰河谷服装的人开口道，冰河谷卫兵。秦风冷笑一声嘲讽道，你们冰河谷被偷袭这门功课真是一脉相承啊。冰河谷弟子看到来到的卫兵师兄，露出笑容，扶起被揍的沈星月。那名孩童嘲讽秦风道，秦风，我们卫兵师兄可是四品神魂，冰河谷门内第一高手，你就等死吧。听到此话的秦风露出笑容，看来比刚才被打脸的女人还低了一个品级。听到此话的卫兵直接暴怒，一记冲拳打向秦风，被秦风躲过后，这记攻击落到地上，顿时地面出现数条裂缝。卫兵还在疑惑，这掌也没有使出那么大力道的时候，一条大虫从地底爬出，这可吓坏了身后的一群冰河谷弟弟，撒腿就跑，大虫也在身后紧紧跟随。秦风看着远去的大虫，心想，奇怪，这本是性情温和的妖兽，是有什么东西让他害怕跑了出来吧。就在秦风思考的时候，卫兵的声音传来，以为秦风要逃跑，赶忙喝住秦风。就在秦风转头之际，又是一道喝声传来，住手，谁都不许找秦公子的麻烦。只见说话的人身后还携带一群剑拔弩张的家仆。卫兵看到这一幕，仰头嘲讽，是哪里来的小韭菜敢对我吆五喝六的。可谁料一名女子从其中走出，赫然便是江星月。这是我们千金阁的势力，冰河谷长老给你们的底线就是不要和大门派发生冲突，怎么你想和千金阁火拼？被江星月如此呵斥，一时间冰河谷的卫兵也不敢说话。直到刚赶到的帝都二皇子开口，大家都是来求宝物的，秘境内这么多宝物，何必打打杀杀，大家把精力放在厮杀，岂不是便宜了其他人？秦风身后的玄火正宗也跟着附和道，何况你冰河谷也不一定打得过。卫兵见状只能作罢，让师弟们抬着秦风前妻往另一处行去。江星月来到秦风身边询问道，秦公子，接下来你打算去哪里？我看冰河谷的人阴险狡诈，还得提防才行。秦风以一己之力差点灭掉灾祸噬魂草，可突然出现冰河谷之人阻拦，江星月也带人来帮助秦风赶走冰河谷的苍蝇，随后来到秦风身前问道，秦公子接下来打算去哪里？只见秦风来到噬魂草逃跑的山洞前，想要进去一探究竟。听到此话，一旁的二皇子有些胆怯地说道，那没死的草不是逃进了那个洞里吗？看到有些胆怯的二皇子，玄火正宗的小孩走出来开口道，怎么不敢去就算了，我玄火正宗加入。千金阁势力里的江星月也举手表示跟随，我们千金阁也加入。不过二皇子还是有些胆怯，带着一众五位离开了这片区域。离开之后还不忘吩咐一旁的秦耀，你们秦氏的那个小子不错，要是能为我所用那当是甚好。秦耀听到满口答应，以他帝都秦家的身份应该不成问题。地洞口旁的小孩直接称呼秦风为老大问道，老大大，这个地洞这么危险，你为什么如此坚定的要去这个地洞？秦风疑惑为什么叫他老大大的时候，那两名小孩一笑解释了原因，您的妹妹是我们老大的小师叔，那您肯定就是我们的老大大了。秦风借机也询问颖儿在玄火正宗过得好不好，只见两名小孩相互抱着哭诉，天天揍他们过得当然好了。哭诉了一会后，赶忙再问秦风到底为啥要去山洞。秦风解释了原因，这个秘境并非无主之地，秘境的主人把大家都封锁在秘境之内，肯定有着某种目的。听到秘境被封锁，众人不由得害怕起来，不理会众人的表情，秦风带头一跃而下，答案只能顺着那株逃跑的噬魂草，想知道答案的都进来了。只见秦风刚刚跃下，江星月和那两名小孩没有犹豫，直接就跟着秦风一起跳了下去，身后的千金阁和玄火正宗势力也跟着下来了。秦风看着洞内前方的道路，心想，想逃哪有那么容易，看我怎么把你揪出来。山洞上空，只见两名黑袍身影出现在草丛中，他们二人嗅到这里出现过他们邪使的气息，一人直接离开去调集更多人手来秘境。秘境另一处，只见数名黑袍男子正在屠杀一个家族，随后一名黑袍男子恭敬地告诉领头的白发男子道，探子来报，千金阁和玄火正宗进入地洞，森林里出现了巨大的马路。听到此话的白发男子心想，巨大的马路，看来秘境中还有能让动物变大的灵石，这次没有白来。另一名卷毛提醒道，找到灵药才是关键，有了灵药整个秘境都是我们血煞的，那样的话山脉中的云铁都是我们的，用云铁锻造的灵气必能。还不等他说完，那名白发男子抢先开口，必能扫灭天下。秦风探索秘境内诡异的山洞，将星月的千金阁和玄火正宗直接跟随而进。山洞内，秦风询问众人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准备好了。只见秦风一个响指，一团火焰浮现而出，顿时山洞的景色映入眼帘。秦风身后那名被江星月带来的郑怀义看着秦风心想，奇怪，这个人的实力我居然无法看透，不可能，巨力境的所有实力与心思都逃不过我的洞察之眼。但是
还不等他思考完，秦风话音打断了他的思考，看得咋样了，我体内有什么毛病没有？这时江新月也转头看向他，这让郑怀义一惊，他怎么知道我在看他？我只有在洞悉真元境的时候才被反向发现过。只见秦风一把搂住受宠若惊的郑怀义，开口道，兄弟，你觉醒的应该是强化眼睛之类的神魂吧？郑怀义点了点头，随后秦风指了指前方继续说道，那就帮我们大伙看看这洞里的路到底该怎么走。一旁的江新月也附和道，对啊，你可以用你的眼睛洞察洞内的情况。听到小姐的命令，郑怀义应了一声，随后打开洞察之眼，这不看不知道，一看吓一跳，洞里有各种妖兽活动的痕迹。秦风心想，尸魂草下方有这么大一个洞本身就很奇怪，现在还有这么多妖兽活动的迹象，这事就太诡异了。随后也不再浪费时间，让众人小心一下，不要惹到妖兽，带着众人向洞内行去。众人走了一会，突然一个小孩的叫声传来，啊，有妖兽。只见一个巨大的妖兽出现在身前，秦风转头呵斥一声安静，随后走到妖兽跟前仔细观察，开口道，这是石化的遗骸，虽然一般妖兽石化要千年，但是有的妖兽能自己石化，还是小心点好。见到秦风这么有文化，两名小孩鼓鼓掌称赞道，老大大真厉害。秦风转头看向郑怀义问道，你能看见妖兽活动的痕迹，那你能看见秘境入口的秘密？听到此话，郑怀义又是一惊，你也发现了？一旁的江新月也说道，我和秦公子早就发现秘境被封锁一事了。郑怀义，你看到了什么吗？郑怀义露出冷汗，开口道，是灵符，一张巨大的灵符。秦风带江新月众人探索秘境山洞，江新月则询问郑怀义道，郑怀义，你都看到了什么？看到小姐的询问，郑怀义老实地告诉众人，这座秘境被一张巨大的灵符封锁住了秘境入口，只能进不能出。听到这里，秦风身旁玄火正宗的小孩问道，为啥我们进来的时候没看见灵符呢？郑怀义解释道，那不是普通的灵符，那是凝聚天地灵气化成的灵符。秦风心想，看起来这个秘境主人有点东西。就在一旁的小孩焦急地询问秦风，秘境被封锁了，我们应该怎么办的时候，墙面上突然出现密密麻麻的甲虫。秦风率先察觉到声音，将手中火焰高举，只见一群石甲虫对着众人冲来。秦风一边惊呼大家快撤出山洞，一边凝聚永恒之火抵挡过来的石甲虫。就在众人向身后逃离的时候，江新月的声音也在后方响起，不好了，后面也全部是石甲虫，我们被包围了。没办法，只能和石甲虫硬拼了。只见那名小孩使出全身力气挥出一刀砍向石甲虫，但仅仅只是将其身体砍出一条很小的刀口。这些都是二阶狂化的石甲虫，比一阶石甲虫狂野太多。秦风心想，此地不宜久留，必须尽快冲出去。随后一个踏步冲到正前方，凝聚永恒之火焚烧石甲虫，大声告诉众人，我为大家开路，我们一起冲出这个地方。只见秦风将永恒之火从手中抛出，前方顿时被炸出一条路，众人刚要欢呼，但很快又被密密麻麻的甲虫聚合。没办法，秦风带领众人硬冲而上，自己在正面抵挡大多数量的甲虫，但是还有一些甲虫冲进后方与其他人混战起来，天上的石甲虫也都往下面跳。秦风转头看着后方心想，不行，这样打下去大家都会撑不住的。就在这时，一条棍子映入秦风眼帘，只见秦风迅速将其捡起，使出武技无极棍法，暂时抵挡住了大群石甲虫。随后大声告诉郑怀义，用你的洞悉之眼查看出去的路，我替大家抵挡石甲虫。只见秦风的无极棍法每挥出一次，就有大片的石甲虫被砸落到地上，但是这些虫子太硬了，秦风心想，只能先击退他们了。石甲虫好似知道只有秦风是威胁一样，一股脑的全部冲向秦风。秦公子，你承担了大半压力，千万小心。这个男人叫秦风，乃是武帝转世，他以一己之力帮众人抵挡石甲虫的攻击。一旁江新月则大声关切道，秦公子，你承担了大半压力，千万小心。话音刚刚落下，又有一大群石甲虫对着秦风冲来。只见秦风直接跳起，手举长棍附带永恒之火，直接对着下面石甲虫猛然砸去。地面的石甲虫直接被砸飞不知死活，但紧接着一声木棍断裂的声音响起。秦风看着被自己砸坏的木棍心想，等这次出去一定要量身打造一把趁手的兵器。将地上另一截的短棍拾起，对着郑怀义说道，赶紧开洞察之眼找出去的路，我替你挡住虫子，加快速度。郑怀义应了一声，直接开启洞察之眼，秦风则在一旁抵挡石甲虫。没有后顾之忧，郑怀义全力搜索出口，秦风使用短棍越战越勇，将新月则让大家坚持住。大家坚持住。郑怀义听到小姐的声音，心中暗想，快点快点。过了一刻钟后，郑怀义的大笑声传来，找到了，前面150丈左拐有出口。秦风称赞一声，随后转头对着周德林开口道，大家随我突围，我来当箭头清理前面，周德林你们几个守住侧翼。周德林直接抓起一大把烈火符，信心满满的开口道，老大大放心，侧翼交给我们。随后秦风带着江新月对着前方冲去，这次众人都在使出全力突围，秦风也没有保留，两截短棍在秦风的挥动下
每一次都有大片甲虫陨灭。周德林二人的烈火符可比钞票珍贵，但也没有丝毫保留，一张接着一张对着一旁的石甲虫砸去。很快众人就抵达到出口附近，速度也明显增快，眨眼间只听砰的一声，一名男子破开山壁而出，那人正是秦风。逃出来的众人也开始欢呼，多亏了秦风。周德林来到门口，气喘吁吁地开口道，这次多亏了老大大。咦，老大大呢？江新月转头看到秦风还在洞口，疑惑地问道，秦风你怎么还待在洞口？秦风看着洞内有些怀疑，这些虫子危害太大，而且有点不对劲。秦风接下来的操作惊呆了一群吃瓜群众。就在刚刚，秦风带领众人冲出石甲虫包围，逃出山洞。江新月来到秦风跟前开口道，秦风你怎么还待在洞口？秦风感觉这个山洞有问题，必须将石甲虫封锁在洞内。随后的操作让人惊叹，只见秦风凝聚永恒之火，怒砸向洞口，只见洞口碎石崩飞而出，山顶上空一群落石滚动而下。秦风示意让众人离洞口远一点，洞口要塌了，随后后退撤出，仅仅瞬息间洞口就被落石填满。秦风刚刚落地，江新月的声音就从后方传来，秦风那我们接下来怎么办？对啊，老大大，我们接下来怎么办？秦风告诉众人，危机才刚刚开始，我怀疑封锁这个秘境的人饲养着这里的尸魂草和石甲虫。听到秦风此话，众人不由露出害怕的表情，什么人有如此实力？秦风冷静地告诉众人，想走出这个秘境就要找到秘境主人留下的玄机，现在我们找个地方躲起来修炼疗伤，尽快突破升级。众人因为这次危机非常相信秦风，对于秦风的建议满口赞同。同一时刻的地底下，只见刚才密密麻麻的石甲虫居然都在往同一方向前进，他们的目的地居然是一口血色井水。只见一个身影将一个石甲虫放进血井中，定睛一看，那井中躺着的居然是那蛛尸魂草。那名身影带着怒意说道，这么多武者尸体的血才能勉强保住我的小宝贝，是谁能把你打成这样？听到这名诡异老者的话，尸魂草发出嘤嘤嘤的怪叫声。随后那名老者心想，进入秘境的都是巨力境，除了那马马虎虎的五品神魂，还有一个高手在里面。紧接着转头吩咐石甲虫去干掉更多的武者，把他们的尸体带回来。听到命令的石甲虫很快来到地面，只见数不清的石甲虫正在攻击一群势力，他们可没有秦风帮忙，自然没有这么好运。定睛一看，他们都是穿着冰河谷涂装。只见江新月和领头之人背靠背抵挡石甲虫的攻击，眼看要抵挡不住，那名男子开口道，月儿师妹，这些妖虫太多了，我们必须建立冰盾防御。那我怎么做？把你的五品神魂的功力借我一用，我的四品神魂就能发功建立冰霜巨人盾。沈星月转头看着死伤无数的冰河谷弟子开口道，师兄我明白了。二人合力对着天空释放神魂，在沈星月的加持下，只见一名巨大的冰怪手拿冰盾浮现而出，二人一起发力操纵巨人。只见那名巨人双眼放光，拿起盾牌猛然对着地面砸去，随后无数甲虫被震飞而出，巨大的冰属性神魂气场爆炸而开，冰属性气息冲天而起。在远处的秦风一愣，好像听到了什么声音。玄火正宗的小孩看着停下的秦风开口问道，老大大怎么了？秦风告诉众人，好像听到有人在喊冰霜巨人棒，所有人被困在秘境中，秦风以自身实力突围，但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只见秦风带领众人寻找疗伤休息的地方，忽然正怀疑的声音响起，前面3公里有一个石洞，那个石洞里现在没有人，我们可以去那里。秦风带头向着山洞行去，来到山洞门口，秦风吩咐众人收拾一下进洞，没有受伤的去采一些枝叶挡住洞口。话音刚刚落下，地面好似在不受控制的颤抖一样。这时玄火正宗的小孩开口道，自从进入秘境，但凡大地再震就是有巨兽要来了。秦风转头看去，只见一头老犀牛顶着锋利的犀牛角率先对着众人冲来，紧随其后的还有一只大老虎。就在众人逃跑时，秦风看着犀牛头顶的角露出坏坏的表情，心想，好，这么好的武器材料岂能这样白白放跑。秦风摆出架势稳住阵型开口道，这条大黑牛我包圆了，你们去前面截住那只老虎。听到秦风的话，众人没有迟疑，拿着武器对着大老虎冲去。正愁要炼制武器，就来了这样一个大憨虎。只见玄火正宗的小孩拿着烈火符对着老虎屁股打去，虎年打虎屁，吉祥又如意。烈火符触碰到老虎屁股，顿时啪啪作响。这时江新月的话音也在一旁响起，我们千金阁就负责这只老虎的前面。只见大老虎被两波势力打得嗷嗷作响，有的打头，有的打屁股，很快老虎就受不了这样的羞辱，双爪猛然对着地面砸去，崩飞前面的众人，随后转头用尾巴对着后面的势力横扫。另一处的战场，犀牛冲到秦风面前哞哞作响，意思是让秦风赶紧闪开别踩到你。只见秦风一跃而上，在空中凝聚神魂，双拳对着犀牛头猛地砸去，一记泰山陨石坠砸到犀牛脸部，双拳刚刚接触，犀牛的脸就被砸到变形，鼻中还有一丝丝鲜血流出。就这样一头老犀牛壮烈牺牲，秦风还不忘看着一旁的战场，
看来这秘境内巨大化的妖兽必有蹊跷，一群巨力境竟然无法制服一只老虎。随后秦风来到犀牛角的位置，一把抓住犀牛角，只听咔嚓一声，血红色的犀牛角就出现在秦风手上。秦风把玩着手中的犀牛角，不由得赞叹，真是上好的赤牛角。秦风还没有看够，那名小孩的惨叫声讪讪传来，老大大救命啊！就在刚刚，两头巨大化的妖兽对着秦风众人冲来，秦风以一记泰山陨石坠干掉犀牛，还在把玩手中的犀牛角时，玄火正宗小孩的惨叫声传来，老大大救命啊！危急时刻，只见秦风旋转犀牛角，猛地用力将犀牛角抛出，只见犀牛角以一个弧形正中老虎天灵盖，玄火正宗的小孩被吓得瘫坐到地上，张张嘴巴想要说什么，但前面的老虎应声倒地。秦风拍拍手开口道，一击必杀，收工。怎么这么强？秦风没有理会众人的惊叹，直接拖着尸体回到山洞门口，对着众人说道，想必大家从巨大妖兽也能感觉到秘境越来越危险，所以我们都先在这个山洞休养生息，恢复了战斗力再去寻找出去的方法。众人满口答应。随后众人看到秦风在锤炼犀牛角，一旁的小孩对着郑怀义开口问道，千里眼，老大大在干什么呢？郑怀义回复道，应该是在炼制犀牛角吧。还有，我叫郑怀义，不叫千里眼。山洞内的秦风正在用永恒之火打磨犀牛角，感受着手中炼化的感觉，心想，没有想到这角如此坚固，只要将犀牛角炼化，那绝对是飞灵器里最强大的存在。只见在秦风的锻造下，一柄枪的模样缓缓浮现出。过了片刻，秦风猛然睁开双眼，直接拿起那柄长枪，一柄血红的赤脚长枪就这样炼制完成。众人惊叹好帅的枪，秦风一个闪跃冲出洞穴，想试验一下枪的锋利程度，一个挑击对着犀牛尸体划去，只见在众人目瞪口呆的注视下，犀牛被切成一块一块的牛排。秦风示意让众人把肉搬进去，正好补充一下体力。秘境另一处，只听那名二皇子的惨叫声，秦耀等等我，快带着你的五位把那只妖怪拿下呀。只见那只空中的大鸟一口一个秦家五位，前面的秦耀惊呼道，二皇子，那只山妖实力远在巨力境之上，咱们只能快跑。眼看大鸟将五位吃得干干净净，转头看着逃跑的二人，张开翅膀对着二人飞来，看到越来越近的妖兽，二皇子开口道，秦耀快想办法保护姑。只见秦耀脸色一变，从腰中抽出一把大刀，不过这刀不是对着妖兽砍去的，而是对着二皇子的腿砍去的，口中还说道，对不起了二皇子，我会回来祭拜你的。二皇子还在咒骂的时候，大鸟已经飞到他的头顶，一口一口地将其吞入肚中，秦耀趁机赶忙逃离。秦风将妖兽的肉炼化成丹，一个一个分给众人，果然跟着主角混就是有肉吃。秦风手中则拿着一颗血红色的丹药，这是用两名妖兽的内丹炼化而出的。秦风心想，吞下它应该就能再次突破，随后直接盘腿而坐开始修炼。见到这一幕，一旁的众人不由得惊叹，秦风不会是又要突破了吧？我们明明累得不行，老大大这就修炼上了，真是勤奋啊。只见秦风吞下丹药后，在永恒之火的加持下很快炼化，仅仅一刻钟，秦风猛然睁开双眼，带着怒喝声站起身子。见到秦风突破，一旁的众人惊叹道，果然秦公子不是一般人，老大大真厉害啊。不过一声秦耀的惨叫声传进洞中，只见秦耀身后一只大鸟正在流着口水追逐秦耀，一爪子将其推倒在地。秦耀抬头看着一双脚站在跟前，赶忙恳求道，救救我呀！那双脚的主人赫然便是玄火正宗的小孩，你可知道你打断了我们的修养，还摔坏了我们洞口的伪装。秦风也跟着出来查看情况，定睛一看，这是秦耀啊。被呵斥的秦耀脸色一沉，心想，先把他们都祸害进来，我再趁机逃生。不过秦风却大步越过秦耀，秦耀见此赶忙说道，大家快跑，这是怪物，他灭了我们秦家所有的五位。秦风抬头看着大鸟说道，这种补品怎么能轻易放过。大鸟愣了一下，好像能听读秦风的话一般，对着秦风怒吼一声，随后一爪抓向秦风，秦风一跃躲过攻击，随后一个旋转踩到大鸟头顶，竟然直接将其踩到地下。趁着大鸟眩晕，秦风拿起长枪对着大鸟头部刺去，让十八五位束手无策的大鸟被秦风一记刺下，直接被洞穿大脑，惨叫声蔓延整个山谷。秦风落地后转头，竟然发现大鸟翅膀上居然有个铁圈，难道有人在饲养这些妖兽吗？不过能饲养巨力境九重以上的妖兽，看来这个秘境里的主人不是一般人。看到这一幕，江星月惊呼，秦耀脸上布满震惊之色，太棒了，这秦风还是人吗？这也太轻松了吧。秦风转头看着秦耀，心想，这家伙跟着李远道一起来的，看来李远道已经在山妖肚子里了。随后俯视秦耀说道，喂小子，你家主子呢？秦耀告诉众人，二皇子被山妖吃了，他们五位都上了，也没有顶过山妖一招。听到这里，秦风露出坏坏的表情说道，哟，护卫之责呀，皇子都死了你还活着，这要是传出去帝都秦家可是要灭门的。秦风敲诈的阴谋缓缓浮现，秦风是如何获得天才地宝的？
十八五卫被大鸟一招击败，吃掉了二皇子。秦耀赶忙逃窜，但秦风一枪将其送走，救下秦耀。随后秦风开始敲诈秦耀，哟，护卫之责呀，皇子都死了，你居然还活着，这要是传出去，帝都秦家可是要被灭门的啊。听到秦风此话，秦耀脸色瞬间难看，开始恳求秦风念在同一宗室救救他。秦风露出坏坏表情说道，也是哦，咱们同是秦家，哪有不帮衬的道理，给你打个五折，收你100万两黄金吧。听到秦风收费还张口就是100万两，秦耀找地方哭的地方都没有，随后说道，我现在可没有这么多钱啊，你这是敲诈。秦风拿着红枪对准秦耀继续开口道，注意你的言辞，什么是敲诈，我救你的命，你要不想认账我就重新戳死你，反正也没人知道。秦耀见状流着泪水答应了下来。秦风则拿出一块纸张让秦耀写个字条盖个手印，就在秦耀刺破手指准备按手印的时候，秦风一把抓住他的手臂，只见其手臂上有一件金光闪闪的储物手镯，那就把这个当利息吧。看着秦耀肉疼吐血的样子，这个东西应该是个宝贝。秦风拿在手中对准阳光一看，这居然是一张秦家经营几百年的金矿地图，还附带20万两黄金的零花钱。秦风转头问道，你们秦家怎么会把这么重要的地图交给你这个憨包？被秦风敲诈还被骂成憨货，秦耀被气得跺脚当场吐血，心中咒骂道，秦风你小子不得好死。就在秦风以为救一个顾客的时候，又有一群被土拨鼠追杀到秦风众人所在的洞穴门口。看着被土拨鼠厮杀的众人，秦风拿着秦耀给的身价表，这一看不知道这人居然身价400万两黄金。看着那名边跑边喊救命的孙人，秦风仔细对比价格表上的照片问道，秦耀，这人就是你说的孙人吧？得到秦耀的确定，秦风转头告诉他，等会儿他的思想工作就有劳你了。随后将红枪一瞥，直直的穿过孙人对准妖兽的胸口飞去，又是一招让所有人束手无策的妖兽就被这样击杀。孙人被救下后赶忙答谢秦风，秦风挑着长枪告诉他，别谈谢不谢的，常规业务救命收费80万两黄金。听到80万两，就算是孙人这样的大少爷也不由得咒骂一声，你咋不去抢？怎料话音刚落下，秦风的长枪就直达他的面门，拿人钱财替人消灾，价格公道，童叟无欺。孙人也赶忙求饶，一旁的秦耀则拍拍他的后背安慰道，孙老弟你就交了吧，我还花了100万两呢。孙人转头只见秦耀摆着一副苦瓜脸，拿着一张欠条，上面居然写着关注关注，给你们拜个年磕个头。秦风救人价格公道，一个100万，一个80万，有了他们的帮助，在天南帝国买上好的宝物修炼就更加便捷了。看着他们满脸都是开心的样子，这时江星月问道，秦风接下来我们怎么办？秦风告诉他，得先找这个秘境出去的办法，但在这之前我们要防备一些暗中的敌人。江星月指了指后面被收保护费的二人开口道，你是指他们？秦风告诉他，他说的是秘境中有一个人一直暗中看着我们，而且秘境之内这么多巨大化妖兽，我们也要去找到这个原因。随后吩咐江星月，我要找个人修炼一下，你们也抓紧时间补充体力。江星月应了一声，转头吩咐众人，大家把秦公子为大家炼制的药丸抓紧时间吃几颗，我们还有很长的路要走。秦风则是到前面将当时在天断山采集的药材，再加上牛角长枪里的精华精气用作修炼，在秦风的永恒之火加持下，长枪内的精华和药材纷纷融入秦风身体，秘境内的天地灵气也纷纷被秦风吸入体内。见到这一幕，众人不由得称赞秦风，秦风修炼的动静越来越大了，老大大连修炼都这么忙。被秦风敲诈保护的二人则是露出一脸不悦，同一时间的秘境地底下，那名操控者注视着秦风修炼，也不由称赞秦风，没想到巨力境里面居然还有这样的高手，我那山妖虽然是失败品，但力量也在巨力境9重以上，没想到啊。随后露出诡异的笑容开口道，若是把你的神魂吸过来也不枉我白忙活这么大一场。秦风居然能察觉老者的窥视，直接开口挑衅，躲在暗处鬼鬼祟祟就没胆子出来见一见你。老者一惊，居然能发现窥视，敢向我挑衅吗？有胆色。随后按下拐杖上的红色按钮，紧接着就出现一条蜈蚣一样的妖兽，得到老者的命令，蜈蚣一头扎向地底，前往秦风所在的森林。仅仅数个呼吸，众人就感到妖兽来袭的地震感，只听砰的一声，那名蜈蚣破地而出，出现在秦风面前，但是却没有攻击秦风。众人疑惑他要干啥的时候，蜈蚣突然对着秦风低头，示意秦风坐上来，要带他见一见那名老者。见到这般邀请，秦风不去岂不是太不识抬举了，说话间就跃上蜈蚣头顶。身后的众人赶忙开口道，秦风，我带人和你一起去。秦风被秘境操控者邀请，只见一头蜈蚣在秦风面前低头，邀请秦风上来带他去见老者。秦风没有犹豫，一跃而上，身后的众人则对着秦风惊呼道，秦风，我带人和你一起去。老大大，我也去给你帮忙。秦风转头告诉江星月，犯不着还让你们帮忙，大家放宽心，你一个人去太过凶险。秦风在蜈蚣头顶盘腿而坐，对着下方众人说道，我一人足矣。
随后蜈蚣猛然对着地面钻去，看着离去的秦风，玄火正宗的小孩担心地说道，老大大不会出事吧？他要是有事我们就都玩完了。江星月还是非常相信秦风的实力，我相信秦风，他一定能带我们出去。另一处，秦风被蜈蚣带到地底下，很快一座地下宫殿就出现在秦风面前，大门见到秦风前来缓缓打开，秦风则是从蜈蚣头上跳下，老者的欢迎声也紧接着响起。秦风落地见到这名老者，一眼就看出他的来历，开口道，原来是你们血鬼族在搞鬼，你不在你们血色界待着，到这种小界域来干嘛？老者一惊，这秦风经历过不少啊，居然一眼就能看出我的身份。不等老者开口，秦风的告诫声响起，尸魂草那东西我也劝你尽快收手，那玩意不是你能驾驭的，最好早点毁掉。老者询问秦风，你很了解我族和尸魂草吗？秦风却一脸不屑，你的种族根本不值得我去了解，我只是在研究其他神族的时候看到过你们被稍微提及的压榨时。被秦风这般嘲讽，老者的怒意升腾而起，秦风也是步步逼人，继续询问，那入口的灵图也是你搞的鬼吗？老者不再废话，操控手上的权杖，怒喝一声，孩子出来吧。随后一头身影出现在秦风身后，居然和上次斩杀的大鸟一模一样，秦风好像早就知道一般，转身大喝一声，我能杀一头也就能杀两头，什么叫在绝对的实力面前阴谋诡计毫无用处。秦风来到秘境操控者的宫殿，一言不合就要开打，只见老者挥动拐杖，一只大鸟妖兽忽然出现在秦风身后，秦风好似预料到一般，大喝一声，我能杀一头也就能杀两头。只见大鸟一掌对着秦风头顶拍去，秦风一个撤步躲过后，挥动长枪对着大鸟砸去，虽然被大鸟挡住，但秦风利用大鸟肩膀一跃飞到空中，脱离战斗范围后，秦风心想，刚好试试我储物戒指里收藏的武器。在秦风的操控下，一柄黑褐色的弓浮现出，只不过没有剑了，只能用长枪凑合了。老者见状一笑，心想，这可是进化版的山妖，早已超出巨力境的上限，就凭你这根破枪。此时秦风已将弓弦拉满，不等老者想法落下，秦风的轻蔑声响起，能死在我的枪下是上天给予你的恩赐。只见长枪以肉眼看不到的速度一枪洞穿大鸟头骨，但是冲击力还没有结束，在长枪的带动下，大鸟被死死钉在墙上。老者嘴巴张了张，万万没有想到他炼制了这么久的妖兽居然如此不堪一击。秦风缓缓落地，老者见状赶忙施展法阵，就要亲自会一会秦风。只见老者身前几团紫褐色火焰升腾而起，口中大喝道，小杂毛，你得赔我的妖兽。话音落下，几团火焰在老者的操控下飞向秦风，秦风倒是一脸轻松，控制长枪从墙壁上拔出，单手旋转长枪轻松挡下老者的蓄力一击。随后秦风体内升腾蓝色火焰，口中嘲讽道，小孩子玩火小心尿裤子，而我玩火你得尿。只见长枪在永恒之火的加持下刺中老者身体，而且这火焰犹如其名一般永恒不灭，火焰在老者身上缓缓灼烧老者体内血气，老者终于感受到死亡的降临。秦风宛若战神一样缓缓走向老者，口中说道，我说过我玩火你会尿。秦风的长枪也紧跟着直达老者面门，老者见状赶忙求少侠饶命，秦风告诉老者，好好说话，你有活命的机会，解开秘境入口的符咒，否则死。老者听此直接被吓到跪倒在地，紧接着老者声音响起，那道灵符不是我弄的，那是青云剑主为了封印我部下的，此阵部下已经千年了。秦风的绝对实力有多恐怖，一枪击杀高自身一级的妖兽，一枪击败存活千年的老妖。秦风让老者解开秘境符咒，老者却说那符咒是青云剑主为了他部下的，他已经被封印千年之久。听到青云剑主的名字，秦风似乎有些耳熟，他上一世武帝的时候正好在青云剑主之后。老者见秦风有些相信，赶忙继续说道，千年前青云剑主和我们血鬼族大战，他们打败了我，但我只要有血气在就无法杀死我，他们在无奈之下只能锻造此秘境来封印。随后示意秦风里面坐，不过秦风却调侃道，杀不死你吗？对我来说你们血鬼族也就是难杀一点而已。随后继续问道，秘境门口的封印如何解除？老者则是带着秦风来到一处光柱下，只见这道光柱竟是无数长剑形成的阵法。老者告诉秦风，只要破坏这剑阵，秘境入口的灵符就会烟消云散，这个剑阵在秘境的加持下永恒不灭，材质非常坚硬，就算我全盛时期要想毁掉也有一些困难，不过经过这千年的心得，只要我们二人合力绝对能冲破灵符回归自由。听到这里秦风偏过头心想，这个家伙果然是想利用我。老者示意秦风上座，我给少侠沏茶喝。秦风仔细查看老者宫殿，竟发现这里居然有不少宝贝。随后老者声音响起，少侠，您是要普洱茶还是铁观音？但是老者手上却做着一些小动作，竟然想将尸魂草混进茶中。秦风讪讪坐下，翘着二郎腿回应道，那就给我泡一杯尸魂草吧。听到秦风此话，老者举着茶壶的手骤然停住，脸色阴沉。秦风继续说道，尸魂草这个东西
不是你能控制住的。你若毁了这草，我能考虑放你一条生路。或者说，你想给我表演尸魂草与血鬼族结合？老者大喝一声：“可恶！”没想到自己的所有心思都被秦风说准。既然都这样了，我还装鸡毛装？随后将手中的杯子对着秦风泼去，秦风顺手接过后，还惬意将空中的水一滴不剩的全部接到杯中，竟然还吹吹热水说道：“你继续。”老者这次可被气得不轻，随后竟然真的要和尸魂草结合。只见尸魂草缓缓融进老者体内，感受着体内的变化，还不忘嘲讽秦风：“等我和尸魂草结合，你的这点火苗就困不住我了，我一定会一点点碾碎你的骨头。”秦风击败秘境内封印的不死老妖，老妖使出小把戏，但在秦风绝对的实力面前暴露无遗。老者见状也不装了，摊牌了，直接将给秦风沏好的茶水泼向秦风，随后在秦风的意料下和尸魂草融合。只见老者和尸魂草结合以后，实力竟然再次突破，手臂对着秦风一挥，无数的小蛇对着悠哉悠哉喝茶的秦风冲去，秦风喝茶的动作也就此停住，口中轻蔑地说道：“我说过，对我来说，你不是杀不死，只是稍微难杀一点而已。”话音落下，秦风手持长枪脚跺地面，迎上老者的攻击。不过此时老者身后居然又浮现了一个神魂，老者和尸魂草融合后，尸魂草吞噬的神魂他也一样能使。秦风却很诧异，这尸魂草吃了这么多低端神魂，现在都愿意附在这个家伙的身上。不过再多的神魂，除了颜色多一点外，对于我来说和战五渣没有区别。只见秦风手持长枪对着老者冲去，老者凝聚紫色神魂妄图阻挡秦风脚步。不过秦风的高级功法迷踪蝶影步不是这种垃圾神魂能够击中的。只见秦风一次一次精准地躲闪老者所有的攻击，老者见状不由再次惊叹，这什么身法，剑刃都能躲开，还没有见过如此嚣张的巨力劲。老者决定凝聚所有神魂汇集到一处。只见老者身体所有的能量都在向着他的拳头聚拢，准备给秦风致命一击。秦风见此丝毫不慌，手中凝聚永恒之火轻蔑地说道：“在绝对实力面前，一切花里胡哨都是浮云。”说话间，老者就将全力一拳轰向秦风。只见秦风身前出现一堵用永恒之火砌成的防御，抵挡老者的攻击。当尸魂草的力量触碰到秦风的永恒之火时，好像能促进永恒之火的活力一样，像是在给永恒之火增加活力能量。秦风突然醒悟，永恒之火竟然在这一刻被淬炼成金黄色。秦风一跃来到老者头顶，老者见到变色的火焰猛然一惊，但是为时已晚。秦风一记赤焰阳拳对准地面的老者砸去，老者伸手抵挡，就在接触的刹那，老者竟然发现自己的血气居然在被秦风的火焰融化，仅仅瞬间老者就被金色火焰焚烧全身，眼看自己要嘎了，老者赶忙求饶，只要放过自己，愿意当秦风一辈子奴仆。不过秦风却是一枪刺下将其送走，想当一世武帝秦风的奴仆他还不配。老者在被长枪刺下后缓缓消散在空气中。收拾了老妖，秦风还不忘将老妖收藏千年的宝贝回收利用一下，这可都是上等的灵药。在一架书架上还摆放一张字画，秦风拿起字画不由地笑道：“哟，这血鬼族还赏字画呢。”打开字画后，四个大字映入眼帘，上面写着秘境全图，地图上还特别标注了一座黑色山脉，难道这里有什么特别吗？秦风也没有多想，手举储物戒指将老妖的千年收藏全部带走。秦风消失的洞口外，江星月和玄火正宗的小孩正在焦急的等待。小孩率先开口问道：“江小姐，老大大现在都还没有出来，我们赶紧冲进去吧。”“不，他一定能出来，他若出不来，你我冲进去也没用。”秦风只身一人闯千年老妖洞穴，一枪挑杀幕后主使。众人看着秦风消失的洞口，焦急地等待着。江星月安慰众人道：“大家放心，他一定能出来，秦公子的实力大家都知道的。”怎料江星月话音刚刚落下，秦风的手臂就出现在洞口。秦风一跃而出，对着大家说道：“让大家久等了。”江星月和小孩见到秦风出来，不由得开心道：“秦风你没事就好，在洞里有发现什么吗？”秦风杵着长枪回答道：“没事，只是一个邪鬼族的囚犯在此养尸魂草，被我劝退。”随后对着众人问道：“你们有没有听说过青云剑剑主？”江星月思考了一会，随后解释道：“我们千金阁和大门派都有生意往来，这个青云剑剑主独立开创了青云派，也算是开山宗师类的人物。”随后江星月比了个很小的搏击手势，继续说道：“实力只比玄火正宗略微逊色。”听到江星月的解释，秦风对于这位人物也有了一些了解，不过想要破开他设下的封印，只能去秘境地图上标记的黑色山脉看看。就在这座黑色山脉中，只见一群黑袍人正在和冰河谷之人混战，沈星月以及冰河谷的大师兄则被黑袍人团团围住。只见其他的冰河谷弟子在这群黑袍人手上走不过一招就被击杀，其中的一名卷毛一把抓起冰河谷之人，口中轻蔑地说道：“杀杀人跳跳舞，简直不要太惬意。”最后也仅剩下被包围的沈星月以及那位大师兄。就在大师兄商量对策时，黑袍中为首的白毛和卷毛开口道：“哟，这里还有一对金童玉女啊，若你们投降，我还能饶你们一命，但是接下来的事情让这位大师兄死不瞑目。”只见大师兄想让沈星月先走，
他留下断后，随后大声说道，若能回去一定要让冰河谷铲平，血煞全部。话音还没有落下，大师兄突然口吐鲜血，低头一看，只见一把青色长剑刺穿他的心脏，转头看去，居然是他想保护的沈师妹。沈星月露出阴险的笑容说道，既然吸不到首席弟子的神魂，就拿你的神魂撮合一下吧。鲜血在长剑拔出时如同瀑布一般喷洒而下，大弟子答的时候也没有想到居然死在自己人手中。沈星月这时拿出一张拘魂符放在其背上，随后再拿出一张噬魂符将其神魂吸进体内。仅仅片刻，沈星月就摸摸肚皮，做出心满意足的表情，在其身后居然出现了那名大弟子的神魂冰河巨像。一旁的两名领头之人不由得鼓掌赞叹道，你们沈家真是人才辈出了。沈星月则客气地来到二位领头之人身前，恭敬的行礼，随后开口道，血尘使沈星月见过两位血尘使。被其相称的两位血尘使则作揖回复道，血尘使之间地位平等，用不着如此多礼。就在三人商量这次潜入冰河谷的收获时，一顿掌声响起，三人一惊转头看去，正是秦风。秦风前期有多恶毒，他竟直接将大师兄刺杀，还将神魂吸入体内。就在几人探讨沈星月这次潜入冰河谷的收获时，一顿掌声响起，三人一惊转头看去，正是秦风。秦风缓步走来开口道，精彩，真是精彩啊，你这气妇居然又和雪煞宗的人混在一起。江星月转头也发现了秦风，惊叹道，又是你。紧接着秦风继续怪笑着说道，也对，是魂符和拘魂符岂是小小沈家能承担的法器，难道说你们沈家都是血煞的人，看来整个冰河谷都是你的垫脚石啊。那名领头之人大喝一声，你知道的太多了，一个小小的巨力五重居然如此口出狂言，给我杀了他。在其命令下，所有的黑袍人提着大刀砍向秦风。就在靠近秦风时，秦风身后一名玄火正宗之人直接丢出一张烈火符，冲在最前面那人直接愣住，要知道这一张就能灭寻常的巨力境，二者刚刚接触，那名黑袍之人就被焚烧殆尽。不过这还没完，那名小孩居然直接掏出一把烈火符开口道，大家把烈火符全部拿出来招呼他丫的。随后的场面极其血腥，只见成千上万的烈火符被这黑袍之人飞去，紧接着无数的惨叫声响彻整个山脉。仅仅几个呼吸，除了两名领头之人和沈星月，其余的纷纷葬送在火海。沈星月赶忙招呼二人躲到他的冰盾后面。这场大火整整持续一刻钟，随着秦风的声音响起，缓缓熄灭，哟，一下就只剩你们三个了。二人转头看去，只见满地的黑袍尸体，二人背气的面部发青，怒喝秦风势必要宰了秦风报仇。沈星月知道秦风的危险性，在一旁提醒道，二位小心，这小子非常难对付。那名卷毛倒是不信，秦风一个五重巨力竟能翻天，直接凝聚神魂对着秦风冲去，眨眼间一把匕首就抵在秦风脖颈处。眼看胜券在握，小卷毛露出怪笑嘲讽秦风，没想到我会出现在你身后吧，只要我轻轻一划，你的脖子就开花了。紧接着猛然用力，但接下来令他吃惊的一幕出现了，匕首居然前进了分毫就无法再前进一丝，就好像被一层东西挡住一样。这时露出怪笑的就是秦风了，他万万没有想到秦风的神魂之火能够自动凝聚护盾。只见秦风大喝一声，然那比二品神魂的匕首居然在被秦风的永恒之火炼化。感到手上的炽热感，赶忙松开二品神魂的武器。不等卷毛反应过来，秦风露出弧形笑容，随后一拳打中卷毛胸膛。只见卷毛被这拳崩的口吐鲜血倒飞而出，身体重重的打到白毛面前。见到这一幕，白毛被吓出冷汗，没有想到秦风五重巨力境实力竟然这么恐怖。江星月脸色也不好看，咬着牙开口道，我早说过这家伙很难对付。秦风前期为何被气成这样，雪煞宗的人被秦风小弟的烈火符烧死，仅剩沈星月三人，他以为秦风一个五品巨力竟不足挂齿，谁料一人的全力攻击居然都无法触碰秦风衣角就被揍飞。这时沈星月开口道，我们必须一起联合出手拿下这个家伙。见到三人联手，秦风丝毫不慌，摆出架势后居然伸出三根手指开口道，三人一起上啊。那好，给你们三口气的时间。沈星月见状眼神一凝，大家小心点，散开队形。紧接着三人居然联合形成一句法阵。秦风见状一笑，随后伸出一根手指，当说到一字落下后，秦风猛然对着卷毛冲去，一拳就将打飞不知死活，随后伸出第二根手指，紧接着一脚将白毛踹飞，竟还崩掉几颗牙齿。当秦风数到三的时候，眼神一凝，沈星月则是浑身冷汗直流。只见秦风凝聚永恒之火，一拳对着江星月打来，口中说道，没有了噬魂草在旁边，你以为我还会顾忌你的死活。随后一拳落下，这拳竟差点将其打晕过去。只见沈星月被这拳打中后，鲜血从嘴角溢出，秦风则是一脚踩在其胸口处。沈星月被秦风这脚再次踩出鲜血，秦风低头阴沉地说道，五脏俱裂的感觉如何，我不会打死你，我要让你一点点忍受成为废人的折磨与痛苦。
被秦风如此羞辱，蛇蝎心肠的沈星月眼角居然渗出丝丝泪水。秦风，你要杀就杀，不敢动手算什么男人？听到此话，秦风却露出笑容，心想：你这贱人的确很狠。曾经的秦风性格软弱，还以为找到了良配，你却将其置于死地。随后面露阴沉，开口道：还记得你是怎样一丝丝吸食我的神魂的吗？那种被掏空身体变成废物的感觉，那种绝望，要不要一丝丝还给你？沈星月被这话吓得冷汗直流，还不等他开口，秦风一脚踩到其肋骨处，稍微用力，只听骨骼断裂的声音响起，沈星月两根肋骨被应声踩断。沈星月终于忍不住疼痛，泪水控制不住的从眼睛喷涌而出。秦风，你个王八蛋！就在这时，秦风猛然转身大喝一声：谁？只见一束攻击对着秦风射来，秦风见状赶忙跳开。就在秦风准备击杀他的恶毒前妻时，秦风猛然转头大喝一声：谁？紧接着一道攻击对着秦风射来。好在秦风反应迅速，随后六名穿着冰河谷服装的老者对着秦风飞来，仔细看去赫然发现这六名老者居然长得一模一样。身后的江星月和小孩的声音紧接着响起：六花剑卫，这不就是传说中的六胞胎高手龙轩的贴身护卫？随后六人齐齐大喝一声，形成一具六级冰晶阵。只见在六人中间，一座冰钟正在缓缓变大，这冰钟好似有引力一般缓缓对着秦风吸去。秦风见状丝毫没有躲闪，任由大钟将其盖住。轰的一声巨响，尘土漫天飞舞，一旁的沈星月不由地向后爬去。随后六人来到冰钟前，控制冰钟缓缓缩小，以为胜券在握。为首的一人对着钟内大喝一声：姓秦的小子，认栽吧。沈星月，我们保下了。钟内的秦风轻蔑笑了一声，这破钟还困不住秦风。但是秦风身后的玄火正宗和千金阁坐不住了，只见江星月和小孩拔剑就欲冲来拯救秦风。老大大，玄火正宗来帮你，千金阁绝不能坐视不管。几名老者转头看去，居然发现冲来的这群势力居然是千金阁和玄火正宗。见到这一幕，一名老者对着领头之人说道：大师兄，还记得龙轩传达长老的密令吗？他们是不允许和另外的大门派发生冲突的。大师兄脸色阴沉道：带上沈星月，我们撤。就在刚要逃离的时候，大钟竟然快崩溃了。几名老者见状猛然加速逃离这片区域。钟内的秦风大喝一声：开！只见在秦风的永恒之火下，大钟瞬间被崩成碎冰。小孩见到老大脱困，流出笑容开口道：老大大果然厉害，这六花剑卫的阵法从未听闻有距离境逃脱过。看到缓缓离去的冰河谷众人，小孩对着天空大喝一声：沈星月，算你运气好。秦风一旁的郑怀义比较好奇，龙轩和杨古云并称苍蓝玉双杰，龙轩把这么宝贝的六花剑卫派来救他，是不是还不知道这个女人的血煞身份？秦风心想，也许龙轩不仅一直防着他，还在利用他。转头对着郑怀义说道：先不管他了，你看看这里都有什么。郑怀义应了一声，开启洞察之眼，居然发现这山体内全是云铁，在前面还有一个冒着黑雾的山洞。小孩只听云铁是好东西，秦风心想，难道那个山洞是血鬼族地图上标注的剑阵之地？随后两名小孩手持宝剑背着山体一顿乱挖，这材料炼制灵气可是上佳。见到这一幕，秦风也开口说道：这么好的材料，大家能拿就拿，都别客气了。紧接着秦风操纵永恒之火，从山体中选择一块最大的云铁，将其从山体内拔出，注入神魂之火，就开始炼制。秦风身后的千金阁和玄火正宗将冰河谷吓走，随后秦风等人开始炼制山脉云铁。小孩还在用匕首凿云铁时，秦风利用永恒之火将最大的一块云铁炼制，在众人惊叹的目光下，一柄重剑和长弓缓缓成型。这种说来就来的炼器手段真是闻所未闻啊，不愧是秦公子。只见秦风拿着成型的宝剑对着众人说道：走去那个山洞看看。众人跟随秦风来到洞穴外，这个洞穴貌似就是那种大型马路所啊。秦风左手举着宝剑，右手举着永恒之火，对着身后的众人说道：大家都跟紧点，不要掉队。刚走出两步，就听到大型妖兽的叫声，众人已经开始乱了阵脚。秦风示意众人不要惊慌，江星月指了指洞内一处开口道：声音就在前面。随后一张酷似老鹰的巨爪对着众人走来，定睛一看，一头巨大的猫科类妖兽出现在众人面前，但是好像身体太大卡在洞里出不来。随后更多的大型妖兽从不同山洞探出身子，江星月见状吩咐郑怀义道：郑怀义，你看看洞里有啥，这些巨兽都是朝着洞内的方向被卡住的。只见郑怀义开启洞察之眼，竟然发现洞内一片黑雾，什么也看不清。就在郑怀义话音落下，一阵诡异的铃铛声响起。什么声音？就在众人疑惑时，竟发现这铃铛声居然可以治愈身体的伤痛。所有人也发现了异常，顿时感觉精神焕发，腿不痛了，腰不酸了，干啥啥行吗？就连秦风也发现这个声音居然能激发体内的力量。被这道声音所影响，众人的脚步也加快了一些。就在这时，一头老牛哞哞声传来，随之而来的还有不同的妖兽叫声，而且声音越来越近。
郑怀义开启洞察之眼一看，露出冷汗，确定了众人的想法，从外面涌进了数不清的妖兽。就在这时，江新月经典的话音响起：秦风，我们该怎么办？要是被那群妖兽冲进来，我们可能都会被踩死在这里。秦风心想，难道是那个能让人体力焕发的声音引来的洞外的妖兽？随后露出笑容，背托宝剑开口道：宝贝别怕，来一个我杀一个，来一群我杀一群。给小弟点点关注。跟着主角混的好处，秦风带众人探索山洞，随后洞外无数妖兽冲着众人冲来。江新月经典询问：秦风，我们现在怎么办？秦风手持宝剑示意大家闪开，随后对着前方卡住的妖兽一刀劈去，妖兽瞬间被斩成无数碎肉。秦风转头告诉众人，大家赶紧往里面走，外面的妖兽快追上来了。众人跟着秦风前行，刚走一会就停住脚步，前面居然是绝路，眼看要冲进来的妖兽，江新月开口道：秦风，大家一起决一死战吧。秦风看着近在咫尺的妖兽开口道：不，这里狭长的地形刚刚好，大家稍微往后退一点。随后对着妖兽大喝一声：既然都来了，那就来给我们当养料吧。只见秦风手持宝剑凝聚永恒之火一跃而起，对着下方的妖兽劈去。秦风双眼闪烁金光，宝剑和地面接触瞬间，无数碎石连带妖兽被崩飞而起。随后秦风手举永恒之火猛然对着妖兽群丢去，在众人的惊叹下，秦风竟然要炼化所有妖兽。江星月跟随秦风时间最长，见过秦风的操作惊叹道：这是炼化百兽。仅仅片刻，无数妖兽变成一颗一颗的金色丹药，这就是跟着主角混的好处。秦风示意大家尽管享用丹药，也可以帮大家快速恢复体力。秦风则拿起一颗丹药，心想这里的妖兽似乎比外面的妖兽灵气更重，和刚才发出的铃铛声刺激体内的能量有一样的感觉，难道说那个声音可以让妖兽和人修炼提升？看着洞内无数的大型妖兽尸骨，秦风发现了这一秘密。这个洞内的声音吸引了妖兽不停地赶来，最强的妖兽吃掉其他妖兽，然后在怪音中被能量撑大。秦风意料到不好，得赶紧找到这个声音的来源，不然会有更多妖兽被吸引来。就在众人寻找时，诡异的铃铛声再次响起，将星月惊呼道：我听到了，那个声音是从石墙里传出来的。秦风手持宝剑走来，告诉众人稍微后退一点，我把它打通。秦风凝聚神魂，一剑刺进墙壁，无数碎石被崩飞而出，竟然一下还刺不穿。秦风手上力道加大，利用永恒之火将墙壁融化。在众人的目光下，秦风的火焰竟然将铁墙壁给融化。打通洞穴后，身后的惊呼声响起：发财了，大家快看，这山石里居然都是云铁晶晶。秦风抬头看去，居然发现一个球体形状的云铁，这是云铁母晶。秦风见状大喜，这么好的宝贝我就收下了。秦风刚收下母晶，诡异的铃铛声再次响起，声音也越来越近。秦风带众人来到山洞探宝，诡异铃铛声引来大群妖兽，秦风以一己之力炼化百兽，随后告诉众人让大家在外面等我，我先进去看看。刚走几步就发现洞内别有洞天，没想到云铁石墙的后面居然还有这样一个空间。就在这时，铃铛声再次响起，秦风跟随声音找到源头，抬头看去，居然是一棵树上悬挂的紫色铃铛，这居然是淬体凝魂钟，就算是一世五帝的秦风，再上一世也算是绝世稀宝。看来好东西和主角就是有缘分。秦风上前小心翼翼地将铃铛小树拔起，有了这棵树，秦风刚吃下的妖兽内丹可以迅速在体内消化。仅仅片刻，秦风大喝一声就再次破境。外面众人听到秦风的声音，以为秦风出事了，江新月焦急的声音响起：秦风，你千万不能出事啊。就在江新月焦急的话音落下，秦风的脚步声伴随声音响起，让大家久等了，随后告诉众人这里面全是高纯度的云铁晶晶，没有危险，大家尽管去取，晶晶管够。众人一听面露喜色，随后众人拿起能用的武器就开始对着墙面凿去。秦风则是默默离去，找了个地方坐下。江新月看出秦风有心事，询问道：秦风，看你如此神色凝重，是有什么心事吗？秦风转头对着江新月开口道：那张地图上黑色山脉就在这里，现在这里的路已经到了尽头，但是封印阵盘却还没有出现，难道说我们漏掉什么关键的地方吗？就在这时，地面猛然一颤，秦风一惊，赶忙站起身子：怎么回事？伴随着江新月的话音落下，山洞居然开始崩塌，头顶的岩石居然在缓缓剥离，从头顶对着众人砸来。伴随着越来越多的巨石落下，众人的队伍也开始出现伤亡。秦风眼神一凝：不好，这山洞要塌了。随后猛然将下落的巨石砸碎，大喝道：快，大家跟着我往外跑。秦风在前面给大家开路，示意所有人跟上。秦风转头让郑怀义看看是什么情况，郑怀义应了一声，打开洞察之眼后竟然惊奇地发现一个巨大的手臂浮现而出，外面居然出现了一个巨大的黑影。郑怀义对着秦风开口道：我只能看清他的大致轮廓，无法看清这是个什么怪物，只知道他非常巨大。秦风听闻猛然加速，心想这个秘境还真是令人伤透脑筋啊。秦风一跃来到众人头顶，让众人继续往出口跑，自己去会会那个大哥。秦风一剑对着头顶的墙壁刺下，在永恒之火的加持下，竟一剑刺穿云铁，
破洞而出，直达天际。秦风在空中找个落脚点，一剑刺下，还在疑惑怪物在哪，而且这里怎么会有这么高的山。抬头看去，这一看居然让秦风一惊，这是个什么怪。秦风一剑刺穿云铁墙壁，刚找到落脚点，一剑刺下，抬头居然惊奇地发现，这就是他要找的巨大妖兽，这未免有点太大了吧。秦风在其面前如同蚂蚁上树一般，看着发狂的巨人，秦风心想，这就是吸食云铁晶晶为生的巨人吧。但是这山石之内都是云铁晶晶，也没有发狂的道理，难道说因为我炼化了那个母晶，才让这个怪物变得暴躁吗？看着嘴中有些光点的巨人，秦风猛然拔剑，对着巨人头部冲去，几个闪月就来到巨人面前。就在巨人刚发现秦风的时候，秦风已经一剑刺中其脖子部位，二者相接触发出刺耳的嗡鸣声，虽然没有将其一剑刺穿，但还是蹦碎巨人一些碎石，巨人吃痛对着秦风大吼。就在这时，秦风猛然发现巨人嘴中两团光点，正是秘境的剑阵与灵药。就在秦风发现是灵药和阵盘控制巨人时，巨人猛然一掌对着空中的秦风拍去，秦风迅速举剑格挡，但还是被打落到地面，后退百米。秦风稳住身形，心想，不愧是与灵药合体的妖兽，好强大的力量。随后猛然转头对着身后开口道，既然大家都想走出秘境，来都来了，不出来搭把手吗？此话一出，几个熟悉的身影缓缓走出，这几人正是冰河谷六胞胎和秦风前妻沈星月。为首一人阴阳怪气道，少侠能力高强，我们在旁边看着就好了。秦风一眼看到六人身后的前妻，没想到这个女人居然还活着，看来冰河谷为了救她下了很大血本啊。巨人可没有时间听他们说话，一脚对着秦风踩去。秦风惊呼道不好，刚转头就发现这脚近在咫尺，赶忙举剑格挡，但巨人怪力太大，猛然发力，只见地面碎石被崩飞而起。见到这一幕，以为秦风嘎了，冰河谷一人开口道，怎么回事，这一脚就没了，还以为这小子能挡几招让我们撤远点呢。沈星月则露出胜利的表情，高兴道，哼，这家伙终于死了。听到几人的声音，巨人猛然转头对着冰河谷众人冲来，为首一人让众人赶紧列阵，仅仅瞬间，巨人一拳砸向六人的阵法上，为首一人惊呼道，好野蛮的力量，快顶不住了。话音落下，阵法也被巨人一拳打碎，六胞胎被齐齐打飞，知道他们几人不是对手了。空中一人招呼几人快撤，几人逃跑时，山洞内的秦风队伍也出来了，终于跑出洞穴了，随后脸色一变惊呼道，妈呀，快怕。秦风感知强大，发现了来到的冰河谷众人，招呼众人一起对付巨人，但是他们却袖手旁观。秦风被巨人猝不及防的一脚踩到地面，冰河谷六人和江星月以为秦风死了，随后才开始联手抵抗，但连巨人一招都没扛住就被打飞。山洞内，秦风的亲友团刚出来就发现巨人，见到如此高大的巨人，小孩脸色一变惊呼道，妈呀，快看。众人抬头也发现了这具庞然大物，江星月疑惑的开口道，秦风呢？不应该在对付那个巨兽的吗？小孩则是对着冰河谷众人大吼道，喂，你们有没有看见我们的老大大？沈星月则转头嘲笑道，他死了，被踩死了，像一只蚂蚁一样被碾碎了。随后就开始哈哈大笑，一旁吐血的长老也开始颠倒是非开口道，我们刚刚和秦风少侠一起御敌，也是身负重伤才逃往这边。听到秦风嘎了，小孩说话都有些顿挫，江星月指着冰河谷众人开口道，一定是你们这群家伙在他的背后耍阴招。什么老大大死了？冰河谷那人见他们不傻，赶忙继续狡辩，秦少侠是我见过最勇敢的武者，我们能和他并肩作战感到骄傲，为了他的遗愿，我们联手制服那只巨兽吧。这时一个大笑声传来，你们站在一旁看热闹，何来并肩作战？随着声音看去，只见一个身影拿着长枪对着巨人冲去，那道身影赫然便是秦风。看到秦风还活着，众人悬着的心终于放下，是老大大的声音，老大大换红枪了，他要认真了。江星月则是喜极而泣，秦风太好了，你没事。只见秦风手持红枪一跃，竟直接来到巨人头顶，随后猛然对着石头巨人头颅刺下，在秦风这击下，石头怪坚硬的皮肤居然连一秒都没有坚持住就被洞穿。秦风手上力道猛然加大，旋转枪身居然硬生生将巨人头颅与身体分离，随后重重的砸落到地上。只见秦风手持红枪，霸气的站在巨人头颅之上，远处秦风的亲友团也齐齐飞来，秦风我就知道你一定没事，老大大真厉害。见到这一幕，冰河谷众人脸色阴沉，看来没办法演戏了，撤。沈星月不甘的声音响起，这个混蛋居然还没有死。秦风以一己之力洞穿巨人头颅，将星月飞来询问秦风，秦风我就知道你一定没事。秦风前妻和冰河谷众人知道没办法演戏了，直接对着远处逃离。秦风看着逐渐离去的沈星月，心想，气不算你命大跑得快，若不是现在要拿下这剑阵与灵药，我一定将你这个贱女人碎尸万段。随后凝聚永恒之火，猛然对着脚底的巨人头颅砸去，
巨人头颅在这一刻被砸成七零八落的碎石，嘴中的剑阵以及灵药变成无主之物飘散到空中。众人看着这剑阵和灵药，有的开心，有的担忧。郑怀义心想，这个剑阵和灵药在巨人嘴里早已融合，现在的力量恐怕不是巨力境能够承受的。就在众人想法落下，秦风凝聚永恒之火，就要炼化这剑阵以及灵药。在永恒之火的炼制下，剑阵和灵药也展现了原本强大的力量。这可是融合此方天地伟力的巨大阵盘，居然仅仅持续片刻就被缓缓炼化。众人惊叹，秦风的神魂之火到底什么来的，竟然强悍如斯。他们可不知秦风一世武帝最强的就是神魂之火。江新月见状露出笑容，开口道，炼化吸收的阵盘就是吸收了灵药和剑阵，现在这秘境是秦风的了。就在江新月话音落下，一柄浅蓝色的灵药出现在秦风手掌处。秦风收起灵药，对着众人开口道，走，咱们出秘境。只见秦风驮着红枪，一群人跟在身后。众人对于跟着秦风的秘境探险非常满意，一人开口道，咱们都是跟着秦大侠沾光了。大约过了一刻钟，众人来到秘境出口。江新月看着门口拥挤的人群开口道，看来这些人都发现了秘境出不去。人群中急躁的声音响起，抢了这么多秘境宝贝，现在出不去，这不是耍人的吗？听到此话，秦风流出诡异的笑容，开口道，大家稍安勿躁，我这就带大伙出去。秦风缓缓走到秘境门口，但身后不屑的声音响起，这货谁呀？哪来的没长毛的小屁孩，敢发这样的大话。秦风没有废话，拿着秘境钥匙对准出口，钥匙和出口的巨大灵球接触竟然在这一刻缓缓消失。随后秦风伸手直接洞穿秘境入口，原本闭死的出口在这一刻再次打开。本来嘲笑秦风的人在这一刻惊掉下巴，那几名嘲讽者在这一刻赶忙舔舔秦风，果然是英雄出少年，一下就解封了秘境出口。江新月在身后无奈地看着这群变化莫测的人，但是秦风却画出长枪开口道，谢谢大家的夸奖，秘境由此门出，每人将自己秘境找到的一半宝物留下即可通行。秦风获得整座秘境，就在带着众人离开时，偶然发现出口处人山人海，看来这些人都发现了秘境出不去。秦风在众人的嘲讽中打开秘境出口，随后亮出红枪开口道，此路是我开，留下买路财。听到这里，刚才还舔秦风的众人直接拿出大刀开口道，你这是抢劫。面对众人的质问，秦风露出笑容道，我冒着生命危险打死巨人拿到灵月，收你们一点过路费不应该吗？为首一人提着大刀对着秦风砍去，嘴中还说道，应该你大爷。话音落下，众人就被秦风的红枪轻松挑飞。秦风拿着红枪堵在门口开口道，还有谁？见到如此霸道的秦风，众人只能老实的交过路费。很快秦风面前的宝物就堆积如山，随后秘境门口就排起了长队。秦风的声音响起，把你们的储物戒指高举头顶，到出口我检查，我这人很厚道，每人还能留下一半财物，这趟也没白来。小孩看着一件一件的宝物落到秦风手上，张张嘴巴开口道，老大大发财了，好刺激。秦风还在把玩手中的戒指时，江新月来到秦风面前，偏头悄咪咪地告诉秦风，秦风，你这样会不会得罪天南帝国的这些世家大族啊？秦风一脸无所谓，等他们找我的时候再说吧。随后猛然转头，赫然发现赶来的冰河谷众人，没想到来得挺快啊。为首一人紧张地说道，我们没有找到任何宝物，这过路费。秦风的话音打断了他的话，你们可以走，但是这个女人必须留下。沈星月从后方探出头阴沉地说道，秦风，你以为这个破秘境能锁住我吗？我没打算锁住你，我只打算打死你。就在秦风话语落下，沈星月露出笑容，从怀中掏出一张灵符。秦风一惊，这是真元符，这张灵符可以短时间瞬间提升到真元境，这样就会被秘境排斥出去。只见沈星月瞬间捏爆真元符开口道，再见，我还会回来找你的。在秦风的注视下，沈星月被秘境缓缓排斥出去。见到这一幕，秘境内所有人一惊，沈星月的声音响彻在秘境内，秦风，我们来日方长。秦风看着逃离的沈星月，气不打一处来，居然在这种情况下让这个女人逃走了。江新月在一旁安慰道，秦风的恶毒前妻再次逃离，江新月在一旁安慰秦风，秦风也不用太糟心，至少你得到了整座秘境。被江新月这么一说，秦风心里好受多了，随后招呼众人出秘境吧，正好将秘境收起来。众人出秘境后，看着秦风正在收服秘境，不由惊叹道，一个人拥有一整座秘境，我实在是太羡慕老大大了。众人身后和秦风结仇的金万一惊，心想秘境在这个小子手里，凭什么？话极度成仇恨，如果杀了秦风，秘境就是我的了。随后猛然冲向秦风大喝道，小子把秘境交出来。就在这时，玄火正宗的首席弟子拦住了他的去路，开口道，你们灵丹宗太不要脸了吧，居然明抢别人的宝贝。秦风转头看去，就听到了金万的叫骂声，我不在乎脸面这东西，能得到这么大的秘境，脸不脸的早已经无所谓。随后面露阴沉威胁道，这里我准备的大量人手，就算你是玄火正宗的首席弟子也不够格，
就在这时，一道苍老的声音响起：“他不够格，那我够不够呢？”众人抬头看去，只见一名坐在座位上的老者和秦风的妹妹秦颖在空中漂浮。老者继续开口道：“今晚让你老子来找我谈，在我面前没你说话的。”被这名老者这般训斥，金万也是敢怒不敢言，没想到自己准备这么久居然被玄武正宗打断了。秦风倒是悠哉地吹着口哨，这时秦颖的声音响起：“秦风哥哥，好久不见。”秦风抬头和影对视，接下来的一幕让所有人震惊。秦风拿出秘境钥匙开口道：“长老，这是秘境的灵药，替我交给影。”随后对着老者抛去。见到这一幕，不仅仅是其他人震惊，影儿都没有想到这么珍贵的秘药老大大就这样交给老大了。空中的老者一把接住秦风抛来的钥匙，转头递给影，脸上露出笑容开口道：“你哥哥对你真不错。”“没有啦。”拿到钥匙后，秦影对着秦风摆摆手开口道：“秦风哥哥，谢谢你。”秦风也摆摆手告别了影，随后一跃对着一处深山掠去，声音对着身后的江心月传来：“江掌柜，我也告辞了，大伙再见。”“秦风保重，加油。”身后众人看着秦风的目光各有各的感叹，秦少侠真是天纵娇才啊。大约飞行了一刻钟，秦风心想应该没人跟上来了，终于洒脱了，以后就是一人一侠客，仗义行天涯。五帝的日常漫画到这里就结束了，以后继续更新精彩漫画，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